这是魔术表演中最刺激的极限逃生。男人被关在封闭的水箱中，已经快超过三分钟了。只见他先是挣脱了手上的绳子，在短暂的思考后，突然盯住了一位女观众。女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发簪竟然腾空飞起，在众人的惊呼中，发簪如同被操控一般打开了水箱上的锁，水箱的门一打开，男人随即腾空飞。这场精彩绝伦的表演引爆了全场的欢呼。男人名叫车次雄，是当今最红的魔术师，他的魔术匪夷所思又毫无破绽。 他很自信地告诉观众：“如果有人能破解他的魔术，不仅门票全退，而且十倍奉还，因为他很清楚，不可能有人能做到。和站在人生巅峰的男主相比，女主显得有些格格不入。”高瑟海是一名小巡警，虽然他的职位很低，却对这份职业充满热情。本来已经平复的纷争，在他的一番分析之下，原本的口舌之争变成了肢体纠纷，还把自己也搭了进去。回去之后又少不了一顿批，可在他的眼里，做警察就应该不怕麻烦。 他的梦想是进入刑事组，只是报告交了很多次，却一直没被批。此时新的魔术表演又要开始了，可导演告诉次雄，弓箭发射器出了问题，表演必须终止。次雄却毫不在意，准备继续表演。他一边向舞台走去，一边却在自言自语：“就像老板对员工训话，指责着刚才差点失败，下一场必须打起精神，不允许任何意外发生。”而这场表演的危险指数再次升级，这已经不仅仅是魔术了，而是挑战生死的演出。他要从观众中选出一个人。 在他骑着摩托绕场时，只要用弓箭射中他，就算观众赢了，而他也会兑现刚才的承诺，重赏之下必有勇夫。一个小胖子跳了下来，作为示范，次雄按下机关，弓箭笔直地射出去，把观众吓得惊呼起来。小胖子惊魂未定，把箭拔下来一看，这居然不是道具，而是真正的弓箭。表演正式开始，次雄表现了完美的车技，无论怎样的角度都无法射中他。就在他停下来接受欢呼时，最后一箭突然射出，他毫无防备。 中箭倒地，大家以为出事了，赶紧来营救他。没想到头盔被摘下后，里面竟然空荡荡的。就在全场观众无比惊讶时，他悄悄地走向舞台中央，刚准备开始耍帅，却被色海抱住了大腿。原来色海下班后正在路边和邻居闲聊，却碰上有人抢包。他的刑警之魂瞬间点燃，借了邻居的车就追了上去，一路追到了表演馆。正好看到次雄上台，一看到安全帽，他以为次雄就是小偷，立刻追上去，抱着他的腿不放。 好好的表演差点搞砸了，误会解除后，四海向他解释，他只是想抓住小偷，希望次雄能配合他。次雄懒得理他，直接把他赶走了。可没一会，他又折了回来，原来是头盔忘记拿了。四海刚走出场馆，就看到一个男人被绑在树上，看到他车上的包。四海意识到这就是刚才的小偷，可次雄却没发现。他的头盔已经被人换掉了。一场精彩的魔术表演，少不了幕后人员的默默付出。你看到的可能是这样，但实际上是这样，匪夷所思的表演。 靠的都是完美的配合，而危险高难度的场面也有专门的替身上场，只是普通人并不能看到他们，因为他们是三只鬼。次雄表面是个魔术师，实际上只是靠着阴阳眼补了三只鬼给自己打工。上午的魔术表演之后，便是台制片人来邀请他去参加专门的魔术节目，为了提高知名度，次雄答应了他们的邀请，但又担心秘密会被发现，于是喊人来多加几道锁。就在此时，他接到一个电话，原来是爷爷去世了。次雄的爷爷是家乡有名的巫师。 他一生行善积德，替人做法却从不收钱，因此备受尊敬。直到有一天，次雄突然发现爷爷失踪了，看到新闻播报时，他才知道爷爷被当作嫌疑犯抓了起来。新闻记者赶了过来，没想到爷爷帮助过的那些人却倒打一耙，说他是神棍骗子，这让次雄彻底寒了心。他忍不住质问爷爷为什么要做这种事，爷爷除了向他道歉，只是懊悔自己的修为不够，这让次雄更加生气。他就这样离开了爷爷，而爷爷直到最后还在帮人驱魔。 他拼尽全力驱赶恶鬼，却不小心被恶鬼所伤。虽然恶鬼最终离开了，女孩的身体被爷爷彻底消灭了，可她也因为受伤过重倒了下去。爷爷躺在病床上，看着供奉多年的将军，希望次雄能接下他的衣钵。此时，次雄跪在灵堂前，回忆着爷爷的一生，更加坚定了自己的想法，绝不会去帮助任何人。秦玉奶奶希望他能继续侍奉将军，这是次雄最抗拒的事情。他丢下治丧费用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可他还是太天真了。 果然，在回去的路上，他们在车上发现了神坛。次雄回过头，让他们把坛子扔了，前面却突然出现一个人，为了躲开他，车子撞到了路边。他们下车查看情况，可到处都没看到人。次雄正在检查车子时，一个声音冒了出来：“原来这也是一个鬼。”这个人刚死不久，发现有人能看到自己，他非常高兴，还以为看到了希望。他恳求次雄能帮帮他，却被次雄一口拒绝了。他的无情让鬼员工们很不满。第二天找到机会，哑铃忍不住吐槽。 他居然用摄像头监视他们，这让次雄有些莫名其妙。就在上次表演后。
几个鬼在打扫房间时看到头盔上闪的灯，认为是刺熊在监视他们。刺熊立刻去查看头盔，可头盔上并没有摄像头，他们怀疑被调包了。刺熊打电话给安保公司，才知道在他们离开后，色海曾经来过。原来色海在回去后发现头盔拿错了，他想去换回来，可刺熊已经回老家了。于是他利用警察的身份让保安放他进去，就这样偷偷把头盔换掉了。刺熊自知大事不好，他和鬼员工的对话都被录下来了，一旦传出去，他的魔术生涯就结束了。他立刻来到警局，找到色海，以商业机密被泄露为由，要求他交出头盔。可色海却告诉他，头盔并不在自己这里。他刚想问清楚，警局接到了报案，通知色海去案发现场。刺熊也只好跟过去，他一路跟到了半山腰，还在缠着色海帮他找人。色海不胜其扰，只好帮他打电话，铃声竟然在附近响起，他们顺着铃声找了过去。刺熊惊讶地发现，这正是昨晚见过的那个鬼，也是头盔的主人。在发现敏浩的尸体后，刺熊还在吵着要找头盔，这反而提醒了色海，头盔上的行车记录仪肯定录下了事发过程。色海把这个信息告诉了案件负责人，还把刺熊给赶走了。刺熊气呼呼地下了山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只有找到敏浩的鬼魂，问问他头盔在哪里。而另一边，色海也在寻找头盔的下落，他来到蛋糕店查找线索，没想到经过询问才知道，刺熊也来问过了。可刺熊怎么会知道这件事？因为色海和敏浩是邻居，昨天是敏浩的结婚纪念日，来买蛋糕这件事外人不可能知道，这让色海产生了深深的怀疑。他想去找刺熊问清楚，刚跑到路口就看到被丢弃的摩托车，这时他发现了一块车头灯的碎片，回想起刺熊的车头灯正好坏了，他怀疑刺熊就是凶手。听完他的分析，刺熊一时无语，眼看说不清楚了，他只能向几个鬼求救，可他的表现看起来却更可疑了。四海决定直接来硬的，在他扣动扳机的瞬间，男部长冲了上来，电枪竟然失灵了，那就换一个再来，这次轮到哑铃了。他一口气吸光了所有烟雾，没想到这把也失灵了，看来只能靠武力解决。终于轮到马科长上场，不管色海如何使劲，警棍就是挥不动，随着刺熊一个手势，警棍直接被扔出去了。色海被吓坏了，刺熊决定告诉他实情，然而色海并不相信这种鬼话，为了证明自己没有说谎，刺熊让鬼把色海抬起来，可他依然认为这只是魔术，还给了刺熊一脚。刺熊决定给他点颜色看看，紧接着在刺熊的指挥下，椅子开始上下起伏，接着便是左右移动，比真的云霄飞车还刺激，吓得色海哭爹喊娘。这一番折腾终于让他冷静了下来，刺熊趁热打铁，说出了外人不知道的细节，敏浩去世当天是结婚纪念日，还有一个快要出生的孩子。这番话终于让色海动摇了，此时刺熊提出条件，如果能帮他找到头盔，他就帮色海抓到真凶。这个交易让色海有些动心，他考虑片刻，决定试一试，但是他只能给刺熊一天的时间，首先必须要找到敏浩。在去敏浩家的路上，刺熊对着后座不断地交代着，看着空荡荡的后座，色海既害怕又好奇。刺熊让几个鬼去警局，时刻关注案件的进展，可他还不知道警察也找到了大灯碎片，已经将他列为了嫌疑人。刚走到门口，刺熊就听到了哭声，顺着哭声来到天台，果然看到了敏浩。敏浩难过地告诉刺熊，这里都是别人送给宝宝的旧衣服，而他作为爸爸什么都没做过就死了，他觉得既窝囊又难过。刺熊趁机劝说他一定要抓到犯人才能解开怨恨，还能帮妻子要到赔偿金，可没想到敏浩居然失忆了。一听到这话，色海觉得上当了，刺熊就是个骗子，为了再次证明自己没说谎，他让色海去询问敏浩的妻子他们在恋爱时的小细节，然后他在手机上写下答案，果然和妻子说的全都对上了。眼前发生的这一切让色海不得不相信刺熊真的能看到鬼，他为自己之前的行为向刺熊道了歉，又忍不住好奇敏浩在哪，一听说就在他身边时，吓得他立刻抱住了刺熊。为了让敏浩想起案发过程，他必须重新经历一次车祸。敏浩鼓起勇气站在路中间，当汽车撞过来的那一刻，他的记忆全都回来了，他想起了在被车撞倒后，一个男人将他拖进了山里，虽然看不清男人的长相，但他说的话他永远忘不掉。还好他看到了车牌号码，按照敏浩提供的信息，色海立刻锁定了目标。就在他们准备去抓犯人时，刑警组的组长徐西珠也将刺熊锁定为嫌疑人了，男部长赶紧和刺熊联系。这时他们发现了肇事车辆，但这是一辆报废车，根本不可能撞死人。刺熊怀疑敏浩记错了车牌号，可他突然注意到拖车门上的电话就是敏浩看到的数字，询问了拖车司机，他们得知修理厂的老板正好有一辆修理车，和撞死敏浩的车型一样，而且他正准备出国。他们飞奔回车上，刚准备去阻止老板跑路，色海就接到了电话，徐西珠让他留在原地。色海抓人心切，没理会他，可还没开几步就被拦下了。眼看刺熊要被带走，色海赶紧解释刺熊并不是犯人，可他也没办法说这都是鬼告诉他的。色海不想放跑真凶，
于是借口车子有问题，喊徐熙珠帮忙看下。趁着这个机会，他连人带车一锅端走了。在路上看着凭空输入的导航和莫名解开的手铐，色海知道那几个鬼也在。这时徐熙珠打来电话，质问他到底在干什么。色海一心只想抓住犯人，只能保证如果出了问题，他会负责到底。这让次雄大受触动，觉得他没必要把饭碗搭进去。可色海之所以做警察，就是为了不让别人像他一样受委屈。这句话让次雄意识到他可能有什么苦衷。当他们赶到修理厂时，老板正准备将车子销毁，情急之下，色海直接撞开了门，看到车子快被压碎了，他不顾一切地冲过去，想把头盔拿出来。次雄赶紧拉住他，在车子被压碎前把他拽了回来。这时老板终于出现了，看到证据已经被销毁，他理直气壮地告诉色海，那天晚上他在和警察署长喝酒，有本事去找署长求证，并且威胁他再继续纠缠就砸了他的饭碗。毫无办法的色海气得蹲在地上大哭起来。晚上男人正准备跑路，门却突然紧闭，他怎么都推不开。屋内忽然变黑，灯光一阵乱闪，电视开始自动播放新闻，播的正是男人犯下的罪行。房间里的东西倒了一地，柜子门在疯狂的开合，到处都透着诡异的气氛，男人吓得大喊救命。更可怕的是墙上竟然出现了血字。色海站在窗外看到这一幕也被吓得够呛，因为证据全被销毁了，除了让犯人自己认罪没有其他办法。然而好戏还在后头，雅玲把番茄酱涂在男部长身上，轮到男部长上场了，他一步步跳过去，吓得男人连连求饶。次雄通过电话继续吓他，男人已经吓破了胆，不停地求着放过他。次雄把他那句话还了回去，看着没有头的身体，男人吓得拔腿就跑。他冲出门外，一看到色海就屁滚尿流地爬了过去，一把拉住他的裤腿，求他救救自己，并且立刻承认了罪行。在次雄的帮助下，狡猾的犯人终于落网了。将犯人逮捕后，色海想感谢一下鬼员工们，次雄却婉拒了，他只想就此别过。敏浩在升天之前还顺便给次雄打了个短期工，赚点奶粉钱。这时他们看到新闻播报，撞死敏浩的凶手被正式逮捕了，证据也交到了警方那里。原来在色海离开后，次雄从销毁的车子残骸中找到了头盔的行车记录仪，让雅玲把影像复原了。看到色海被采访时的样子，次雄默默感叹，而色海的行为已经惹恼了署长，被抓捕的犯人正是署长想要拉拢的大款。因为这件事，色海的刑警申请再次被驳回。实际上色海的父亲和署长曾经是搭档，两人在抓捕满意杀人狂时，色海的父亲不幸牺牲，因此色海是被署长抚养长大的。可他每次申请进入刑事组，署长总是驳回，让其他刑警十分不解。敏浩的孩子出生了，次雄买了很多婴儿用品去探望，色海看出这不是他的作风，果然这是敏浩的兼职报酬。看着刚出生的女儿，敏浩虽然万般不舍，可他知道除了祝福已经没什么能做的了。他最后一次深情地拥抱了妻子和孩子，然后化作片片花瓣安心地离去了。次雄刚准备离开，色海就追了过来，他坚持要向员工们表示感谢，却再次被次雄拒绝了。员工们一听就急了，他们在电梯的镜子上写下了各自爱吃的东西。次雄被这些贪吃鬼气死了，他只能警告色海以后不要出现在他面前，然后气呼呼地走了。次雄结清了敏浩妻子的所有费用，正准备离开时，正好看到色海和徐熙珠他俩亲密的举动，突然让次雄有些不是滋味，回去后竟然越想越心烦。正在这时，家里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可次雄并不知道这就是家中供奉的主神，还以为是来找工作的鬼魂，立刻就要将他赶走。看到次雄如此无礼，崔将军现出了真身。次雄终于反应过来，将军真的自己找来了，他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让次雄继承爷爷的衣钵，做他的传承弟子。可这是次雄最抵触的事情，将军想用爷爷来感化他，一提起爷爷次雄就一肚子气，认为要不是遇见无能的神灵，爷爷不会辛苦一辈子还被人说成神棍骗子，他绝对不会步爷爷的后尘。次雄的态度激怒了将军，然而无论怎么威胁他，次雄都不为所动。这时三个鬼回来了，看到将军他们也和次雄一样以为这是来找工作的鬼，将军一肚子火没触发，正好碰上这几个不知死活的，他把一腔怒火全都发泄在了他们身上，把几个鬼打得鼻青脸肿。他们这才意识到这是次雄家供奉的主神，于是赶紧跪地求饶。色海接到了个新任务，招募市民巡逻队，他却完全没有头绪。在闺蜜的提醒下，他突然想到如果有次雄的员工们帮忙肯定会事半功倍，于是他做了一大堆好吃的，准备一大早就去讨好他们。与此同时，看着熟睡的次雄，将军决定使出杀手锏。次雄做了个噩梦，在梦中他看到在海底深处沉着一个贴着符咒的葫芦，似乎正在呼唤着谁。这个梦让他心有余悸，虽然醒了过来仍然觉得身上一阵恶寒。这时门铃响了起来，是色海带着美食上门了。看到次雄脸色不好，色海只想速战速决，他自顾自地说着。次雄只觉得头昏脑胀，意识越来越模糊，他想把色海赶走，可还没说几句话
居然晕了过去。四海不能坐视不理，想把他扶进去，只是这一路有些磕磕碰碰，让刺雄感觉病得更严重了。他求四海赶紧走，四海却让他不要客气，飞奔到客厅去帮他找药。准备回去时，他看到了几个鬼员工的牌位，此时他带来的那些饭菜竟然自己飞到了餐桌上，吓得四海大叫起来。他以为是员工们来享用了，却不知道是将军做的。四海感谢他们上次的帮忙，希望他们能劝说刺雄参加市民巡逻队，有了刺雄这种特殊能力，一定会抓到更多的罪犯。将军这时才知道，原来刺雄还做过这种事。四海殷勤的照顾，让刺雄突然心跳加速。将军吃饱喝足，一进来就开始吐槽他，嘴上说着不帮助任何人，居然要参加市民巡逻队。刺雄猜到是四海说的，质问他是怎么回事。四海趁机正式邀请刺雄，这时刺雄才明白，原来刚才对他这么好是有目的的。他冷漠地拿出钱包，掏出一沓钱扔给四海，作为照顾他和带来食物的费用。四海感觉受到了侮辱，生气地把钱扔了回去，不想再和他啰嗦了。但是临走前，他再次感谢了刺雄之前的帮助，然后气呼呼地走了。四海刚离开，将军就有了感应，一打开扇子，发现功德一阵猛涨，可明明什么都没做。他赶紧追了出去，远远地看着四海，他惊讶地发现四海的头上有七星链，只有具备大功德的人才会出现七星链。将军想和刺雄探讨一下，可他病得头昏脑胀，什么都听不进去。将军只好告诉他，刺雄根本就不是生病，而是被他下了咒。为了让刺雄配合，将军解除了咒语。看到他恢复了，将军继续说道，可能是因为四海的感谢才让他的功德上涨了，只有功德圆满了，他才能成佛。既然刺雄不愿意做巫师，只要他去参加市民巡逻队，让四海不停地感谢他，将军的功德也会一直涨。可刺雄并不想配合他，他的人生宗旨就是绝不帮别人做好事。刺雄准备录制节目，一回头又看到将军，将军告诉刺雄，从他的祖先开始，他们就签订了终身契约，他必须遵守契约。刺雄根本不吃这套，直接告诉将军他被开除了。既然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将军决定不再手下留情。在刺雄表演到关键时，他突然施法，刺雄一时腹痛难忍，眼看就要一泻千里，鬼员工们还以为他在指挥，把火放在了他的身后，结果出了个大洋相，还险些造成了事故。回到家，将军继续折磨他，看到他还有力气说话，那就再来一发。这惨不忍睹的场面让南部长有感而发，将军灵光一闪，决定以后在刺雄这里他的职位就是顾问了。刺雄好不容易消停了，刚打开电视就看到死对头代言的广告，他很气愤，竟然没人找他。雅琳告诉他，李恩杰常年资助心脏病童开刀，最近突然被曝光，一下子就窜上热搜第一位，拿了一堆代言，而这件事的曝光竟然也是将军做的。刺雄突然明白了，只有提高好感度才能接到广告。算了一下广告费用，他决定去参加市民巡逻队。而四海这几天跑断了腿，也没有招到一个人，气得他不停地吐槽刺雄。就在他说的起劲时，同事突然打断了他，他一抬头居然看到刺雄来了。刺雄表示要参加市民巡逻队，临走的时候四海又感谢了刺雄，果然将军的功德又涨了，看来他的猜测没有错。将军开心极了，好好夸了刺雄一把，署长也没放过这个机会，拉着刺雄趁机给自己做宣传。看着父亲的样子，徐熙珠很是不屑，在做防身术演示时，他故意喊刺雄上来做示范，让他好好出了摆洋相。第二天在做宣传时，四海喊刺雄休息，可头套一拿下来竟然是个陌生人，他是被刺雄请来代班的，而刺雄正坐在一边喝饮料，这让四海非常无语。刺雄不在家，将军开始为所欲为，没想到活了两千年他居然开始追星了。第二天刺雄给养老院订了自助餐，看到他什么都用钱解决，四海就气不打一处来。而此时的刺雄正坐在天台享受阳光浴，四海找到他，希望他可以认真一点，来这里不是为了完成任务，而是真正要给老人送温暖。可刺雄却认为比起不值钱的问候，难得享受一次才更值得感谢。四海不想多啰嗦，喊他赶紧下去，没想到刚回来就看到两个老人起了争执，大爷吵不过大妈，气呼呼地跑了。四海经过了解得知，这座养老院是老人的儿子盖的，而盖好房子后儿子便消失不见，丢下了失智的老人，再也没管过。四海不放心老人独自回家，想让刺雄开车送回去，署长打断了他们，喊刺雄来拍宣传照，他顺理成章地溜了。四海只好自己送老人回家，走到家门口，为了感谢四海，老人突然掏出一沓钱让四海拿去买东西吃。看着这么多钱，四海惊呆了，忍不住问他钱是哪来的。老人随口说道，是院子的地里长出来的，这引起了四海的怀疑。老人见他不信，亲自从院子里挖给他看，看着这笔巨款，四海感觉到有些不寻常，他通知了警局，经过仔细的挖掘，总共挖出了10亿的纸币，可老人却一无所知，儿子也处于失联状态。徐熙珠怀疑这是非法资金，看到新闻播报时所有人都惊呆了。刺雄后悔莫及，
他居然错过了天上掉下来的钱。晚上一起巡逻时，四海突然有些担心老人的状态，准备去看一下。四雄一听，这次绝不能再错过，强烈要求和四海一起去看看还能不能捡到漏的。此时老人正被三个陌生人拉扯着追问他儿子的行踪，四雄正好赶来，赶紧把他们拉开。看到四雄多管闲事，几个人准备对他动手，这是一阵雷声响起，他们随之飞了出去。将军竟然赶来了，看到将军拔出了剑，他们吓得跪地求饶。四雄把他拦住了，问他怎么会来。原来将军看到功德没涨，想看看四雄到底在干嘛。而这时四雄突然意识到他们都能看到将军。四海听到四雄在和老人说话，问他老人在哪里。四雄看看身边，四海感觉大事不妙，他推开房门一看，老人早已过世了。因为担心儿子走入歧途，他没办法安心离去。几个鬼一起来到刺雄家，原来这些鬼都因为沉迷赌博输光了家产，走上绝路。而线上赌博的主使者就是老人的儿子金永柱。老人年轻的时候也曾因为赌博造成妻离子散，为了弥补年轻时犯下的错，他将辛苦赚来的钱都捐给了戒毒组织。到了第二十年，有一天儿子突然回来了，给他买了房子，还盖了养老院。他以为是自己的诚心感动了上天，可儿子的行为却很奇怪，总是在半夜回家，还一直待在院子里。可惜那时老人已经病了，他变得神志不清，根本无法阻止儿子的行为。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要找到金永柱。按照受害鬼的描述，他们了解了整个流程，要先去线下赌场骗取光头佬的信任，再由他介绍到线上赌场，两人成功的混了进去。在鬼员工的帮助下，刺雄就跟开了挂样，赢了一桌子钱。他们这种高调的行为终于引起了光头佬的注意，他派出了自己人加入赌局，这是个出千老手，旁边的女人也是同伙。女人故意打翻咖啡，制造了混乱的场面，男人趁机将牌放在腿上，两人互相打配合，偷偷换了底牌。他们以为这次肯定能赢，却不知这一通操作已经被周围的鬼看在眼里。换牌这种事对于魔术师的员工而言简直是小菜一碟，他们一番操作如行云流水，而对方却浑然不知。男人自信地打开底牌，果然是同花顺，他认为刺雄输定了，正准备收钱时却被拦住了。刺雄也亮出了底牌，居然是同花大顺，男人不敢相信，明明黑桃 A 被换掉了。同伙赶紧打开包查看，牌居然自己变了，他们完全想不到对面的男人有三个鬼帮忙。换牌这种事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刺雄就这样又赢了。看到他赚得盆满钵满，准备收拾走人时，光头佬终于现身了，邀请他参加线上赌局。他交给刺雄一个电子信箱，告诉他把手机号发到信箱，开局前他就会收到通知。既然目的已经达成了，刺雄和色海准备撤退。就在这时，警察突然包围了赌场，来的正是徐熙珠。警察的突然出现让色海慌了神，他没办法解释自己为何会在这里。两人想兵分两路逃跑，慌乱之中刺雄的包被人撞掉了，他刚想捡起来就被徐熙珠发现了。刺雄怕被认出来，挣扎着想要逃跑，结果立刻就被制服了。四海一看不妙，拿起救火器对着徐熙珠乱喷了一通，两人就这样趁乱跑了。在车上，刺雄兴奋地拉开包，却发现里面是一堆破烂，原来他在混乱中拿错了包，刺雄带去的一赌资就这样打了水漂，这买卖赔本到家了。四海也觉得很抱歉，他算了一下，就算把退休金都搭进去也赔不了那么多钱。看着他可怜兮兮的样子，刺雄也不想和他计较了。正在这时，线上赌局的开局信息来了，雅玲立刻上线准备破解后台，可费了半天劲，最后竟然被对方耍戏了。刺雄没有办法，只能求助于将军。对巫师来说，找人很简单，但是将军需要肉身附体，这是刺雄抵死不从的事，气得他掉头就走。他们实在无计可施，只好让老人再想想还有没有什么线索。老人也想不到什么，因为儿子从小就很会藏钱，甚至把钱藏在鞋底，这让刺雄受到了启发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最安全。在养老院时，他曾经发现天台有很多通风设备，现在想来应该是给服务器散热用的。刺雄让几个鬼在养老院寻找密室，果然经过一番查找，他们在冰箱的后面发现了地下室的入口。刺雄让色海守在门口，他带着鬼下去找人，实际上他是想背着色海把那一个亿弄回来。而他的行动很快就暴露，看到他只有一个人，金永柱并不在意。当刺雄找到房间面对金永柱时，他提出条件让对方给他一个亿，他就放金永柱离开。这点钱对金永柱来说只是一个小数字，他很爽快地把钱扔到地上，却没打算让刺雄活着离开。然而刺雄也并不害怕，毕竟他有鬼怪助阵。可三个鬼刚准备上场，之前的讨债鬼们也赶来报仇，他们只好拦住这几个鬼。刺雄等了半天也无事发生，金永柱看他只是虚张声势，直接扑了上来，他招招致命。刺雄知道他不是闹着玩的，就在危急关头，四海冲了过来，眼前的这一幕仿佛曾经发生过。就在刺雄发愣时，四海已经制服了金永柱。看到金永柱被警局带走，讨债鬼们终于安心上路。为了完成老人的心愿，他们去监狱探望了金永柱，
他对自己的父亲抱有极大的恨意，之所以做这些事，也是为了报复他和那些赌徒。次雄拿出老人的存折，告诉他老人在这20年间一直在给戒赌机构捐钱，用的是他的名字，算是对他的补偿和赎罪。看到这些，金永柱既悔恨又恼怒。回牢房的路上，他回想起在无数的夜里，已经失智的老父亲一直在等候着儿子回家，可他即使看到父亲摔倒，也没有上去搀扶一把。如今他追悔莫及，却只能天人永隔。而此时的父亲看到儿子已经幡然悔悟，终于放下了心。这最后一次的拥抱弥补了他所有的遗憾。这是一股邪恶的力量正在蠢蠢欲动。次雄梦中的葫芦召唤着一个男人走向海边，这个来自海底深处的呼唤惊动了正在祈祷的巫女。这股邪恶的力量让他有种不祥的预感。正好孙女推门进来，他告诉孙女他们必须要离开这里了，只有待在次雄的附近才能防范这个东西。探望过金永柱后，色海突然问起次雄自己身边有没有鬼怪。次雄看了一下，什么都没有。色海很失望，让他好好再看看。次雄看着色海，突然一阵心痛，他不明白这是怎么了，却感觉让他很不舒服。原来色海只是想起了父亲，后天是他父亲的忌日，他想让次雄陪他去祭拜，如果父亲在的话，希望他能传句话。可那种奇怪的感觉让次雄不想再和他牵扯，立刻就拒绝了。没想到晚上回家后，当他打开衣柜，竟然产生幻觉。次雄吓坏了，赶紧关上了衣柜。回到房间，他刚想喝口水压压惊，竟然又看到了色海。他吓得水也不喝了，只想赶紧躺到床上睡着就没事了，可一转身魂都要没了。次雄快要崩溃了，搞不懂为什么会这样。他无奈地来到客厅，询问雅玲他后天的行程，在得知已经安排了广告后，他稍微有些安心，好歹不是故意不陪色海。但他还是觉得奇怪，想问问将军，头上有七星链的人说话是不是会给人洗脑。将军告诉他，七星链代表上天的旨意，这种人说话确实更有影响力。次雄这才放心，看来不是自己的问题。秦玉奶奶租了个铺子，还没开门就引来了小偷，几个混混想破门而入，正好被孙女一直发现，阻止了他们。混混想找一只的麻烦，却被人拦住了，来的正是色海的同事永烈。他将混混一把推开，他们还想反抗，却被狠狠教训了一顿。带头的混混掏出小刀想要威胁永烈，就在他们交涉的时候，一只挥舞着双刀冲上来，他帅气的模样让永烈一见倾心，混混们也吓得仓皇而逃。一只转过身，立刻解释到他拿的只是算命的道具，而永烈此时已经彻底沉沦了。夜晚再次来临，一群渔民正在收网，灾难也随之降临。他们捞上来一个葫芦，顺手交给了顺东。看着手里的葫芦，他突然一阵耳鸣头晕，摇摇晃晃地走到船后，顺手扔掉了葫芦。他刚想回去，一种奇怪的声音充斥着他的耳膜，他失去了意识。他不由自主地捡起葫芦并打开了盖子，一股黑烟冒了出来，钻进了他的身体，他瞬间就被操控了。船上其他人还浑然不知，老渔民过来喊他时，他猛然睁开双眼，老人完全不知道顺东已经被恶鬼附身了。他默默地拿起一把刀，转身走到老人身边，老人在毫无防备之下惨叫着结束了生命。其他人闻讯赶来，也都被他一一解决了。此时正是血月时分，10年前的满月杀人魔重现人间。次雄虽然嘴上刻薄，实际上却很细心，他知道马科长要相亲，特意为他烧了一套新衣服，可惜不解风情的马科长毫无意外地被甩了。次雄在旁边听着简直无力吐槽。这家咖啡馆是次雄的物业，他约了老板娘谈房租，老板娘以为他要涨价，没想到他找了一堆借口把房租减了一半，只因为老板娘是南部长的妻子。色海接到投诉，来到次雄居住的小区，邻居投诉他家电视声音太大了，原来是追星的将军正在跟着爱豆学跳舞。色海走进屋内，发现里面空无一人，他直接说了邻居的投诉。将军一听，立刻去关声音，看到电视音量在自动调整，他似乎猜到了什么，接着遥控器掉到了地上。色海顿时了然于心，他猜测是三位鬼员工，可无论喊谁的名字都没有任何反应。直到他猜到将军时，将军高兴地摇着铃告诉他猜对了。看着色海有礼貌的自我介绍，将军越看越喜欢他，打过招呼后，色海便准备离开，没想到推开门次雄就回来了，旁边还跟着个女孩，一直以为这是次雄的女朋友，立刻激起了胜负欲。可怜的次雄，明明都不是他女朋友，却要受这种罪。一回到家，他突然发现自己珍藏的小岛图被色海涂鸦了，这时鬼员工们也都回来了，次雄让他们评评理，大家看着画中的自己如此可爱，感觉像是真的一起去旅游了。看到他们这么开心，次雄似乎也有所感触。到了拍广告的那天，次雄好像特别着急，原来他急着来接色海。在车上，次雄怕被他看出想法，故意说自己只是为了散心。即使他这样说，色海心里也明白他是特意过来的，他把自己的心结告诉了次雄。10年前他参加摔跤比赛，父亲明明和他约好要来，最后却因为要抓犯人又放了他的鸽子，这让他非常失望，忍不住责怪父亲。
没想到这次说的话成了对父亲说的最后一句话，这让他非常后悔。如果能再见到父亲，他想好好道个歉。来到陵园已经是晚上，对于次雄来说，这里简直是阿飘集中地。这时一个鬼向四海扑来，次雄冲上前一把将他抱在怀里，这熟悉的感觉让四海没有推开他。在这诡异的环境中，一种莫名的情绪却在悄然蔓延。当他们来到灵位前，看到四海父亲的照片时，次雄突然愣住了，因为这张面孔他曾经见过，当年爷爷就是和他一起出去，之后就被当作嫌疑人逮捕了。这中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，爷爷从没说过。四海还以为父亲来了，正在高兴时，次雄却给他泼了冷水。失望之余，四海提起了十年前的案子，没想到他把父亲的去世都归咎于次雄的爷爷，这些都是署长后来告诉他的。然而他说的这些和次雄知道的却不一样，究竟是谁在说谎？次雄才刚开始接受四海，就要面对这样的隔阂，四海却一无所知，还把次雄看作最好的搭档。回到家中，次雄心乱如麻，往事开始涌上心头，女孩悲伤的表情成了扎在他心里的刺，他决定慢慢远离四海。而四海此时却在无意间看到五个渔民出事的报道，他注意到其中一个男人竟然和满月杀人魔极为相像，于是立刻赶往小渔村，在询问了当地人之后，找到了顺东家里。他看到地上有一双鞋，而鞋子的尺码和当年凶手留下的鞋印尺码完全一致。此时海边正在做法事，秦玉奶奶在为五个渔民招魂，可是当晚收回来时，有一个碗镜是满的，只捞上来四个亡魂。秦玉奶奶欲言又止，四海本想打听一番，却得知顺东一向老实本分，根本不可能做坏事，还被嫌弃的赶走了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刚回到城里他就和杀人魔擦肩而过，就在这一刻，他那异于常人的七星链已经吸引到了杀人魔。这只金毛似乎在等人，看到次雄上了车，他拼命地追了上去，一直跟到了电视台。然而人来人往间，竟然没有人去赶他走，只有次雄注意到了他。次雄急于甩掉他，可哑铃却感觉到小金毛有话要说。次雄不想管闲事，急忙上了电梯，狗狗赶紧追上来，却还是迟了一步。他的冷漠引起了员工的不满，然而他们的腹诽次雄全都能听到。为了挽回形象，他只好打电话联系色海，因为就在前一天，一个小孩来报案说他的弟弟不见了，而他的弟弟是一只叫打酒的金毛。晚上和次雄偶遇时，四海拜托次雄留意一下，看到寻狗启事，次雄认了出来，这正是几天前录节目时在店里碰到的那只狗。次雄表演的魔术全部被狗狗识破了，一点高光时刻都没拍到，还倒贴了一堆热狗，所以刚看到金毛时他就认出了是打酒。四海还没等他说完就挂掉电话赶了过来。当他赶到电视台，正好碰到次雄开天窗，电视台为了收视率给次雄安排了个魔术搭档，正是将军的爱豆当红女星爱丽丝。可就在表演当天，爱丽丝竟然失联了，看到四海出现，导演仿佛看到了救星，他恳求四海救场，给次雄做一次魔术搭档。次雄不想欠他人情，直接赶走了导演。听到次雄说打酒已经死了，四海没有完全相信，在鬼员工的劝说下，他们两人达成了协议，四海帮忙录节目，次雄帮他找到打酒。将军不知道爱丽丝没来，兴奋地等在休息室门口，没想到出来的竟是色海。第一次上台演出让他紧张无比，就在他为自己加油鼓劲时，将军无意中看到他的锁骨下方有一排七星痣，这让他非常震惊，因为这个形状他太熟悉了。次雄向色海详细说明了表演过程，在惴惴不安中，表演正式开始了。一推开门，他的衣服竟然自动换了，接着在哑铃的帮助下，他跳起了优美的舞蹈，毫无瑕疵的表演让次雄非常满意。一只美丽的玫瑰在南部长的操作下隔空传到了色海的手中，而最浪漫的重头戏即将上场。色海突然腾空飞起，看似是魔术表演，其实是几位鬼员工在出力。就在马科长将他抱到最高处时，他却突然扭动了起来，原来马科长挠到了他的痒痒穴，随后马科长一个没抓稳，他从空中掉了下去。在观众的惊呼声中，次雄冲上前去稳稳地抱住了色海，这意外的一幕让浪漫升级，也让色海怦然心动。演出终于结束，马科长却心有余悸，大家正在庆幸有惊无险时，却发现将军竟然不在休息室。门口的一幕让将军陷入沉思，次雄按照约定带色海去找打酒，没想到聪明的狗狗居然在停车场等他。打酒一看到次雄就扑了上来，围着他不停地打转，次雄有些惊慌，包都扔到了地上，打酒突然不动了。四海这时想起打酒妈妈曾经说过，他是一只退役的缉毒犬，而闻到味道后坐下，正是缉毒犬发现毒品时的反应。他马上询问次雄这只咖啡是哪里来的，原来前几天在排练时，爱丽丝一直在想办法聊次雄，可惜次雄根本不吃这套，眼看完全聊不动，他又想请次雄喝咖啡，然而这个男人油盐不进，他干脆自己动手，放了一袋咖啡到次雄的包里。确定了目标后，四海调取了监控，发现是打酒闻到了毒品，而后被他们碾压致死。他们决定针对爱丽丝进行调查，可赶到经纪公司时早已人去楼空，
许西珠想起碰到刺熊时，他和爱丽丝看起来很亲密，怀疑是他在通风报信，于是特意来试探口风。虽然刺熊解释得很清楚，许西珠依然对他很有敌意，因为他早就发现当年案件中的巫师就是刺熊的爷爷。他警告刺熊离色海远一点。自从打酒来了之后，雅玲就成了他的铲屎官。就在他带着打酒出去玩时，正好碰到准备过马路的色海，而打酒却突然向旁边扑去。雅玲一看，这个人正是压死打酒的凶手，他想告诉色海毒贩就在这里，可惜色海听不到。情急之下，雅玲灵机一动，他利用路边车子的反光镜吸引了色海的注意，让他成功的发现了毒贩。一看到男人，色海立刻认出了他，于是偷偷的跟了上去，一直跟到了他们的窝藏点。他看到爱丽丝也藏在这里，正准备请求支援，却被人发现了，他立刻就被绑走了。看着眼前这一幕，雅玲赶紧联系了刺熊。这群人知道已经被发现了，准备马上跑路。色海想挣脱他们，却被踹倒在地。正当他们想对色海下手时，刺熊赶来了。他迈着自信的步伐，仿佛天神降临一般，走到了他们的面前。刺熊就像是换了一个人，他腾空跃起，干净利落地踹飞了几人。毒贩见势不妙，想带爱丽丝先逃走，没想到钥匙却被雅玲拔掉了。刺熊帅不过三秒，立刻被放倒了。果然还是要靠将军，在将军的操控下，他就有了神助。这些毒贩完全搞不明白，明明什么都没有，自己就莫名被打倒了。勇敢狗狗也不甘落后，咬住坏人就不松口。他们好不容易占据了上风，毒贩的支援却赶来了。刺熊灵力消耗过多，被人直接打倒在地。危急时刻，枪声响起，是徐西珠带人赶来了。警察把这伙毒贩全部一网打尽。色海担心刺熊的伤情，坚持送他回家。他想给刺熊找个膏药，却在无意中发现药箱旁的盒子。他以为膏药在那里，可打开一看，里面全是法器，还有一张遗照。他认了出来，这是当年那个巫师，他的照片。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色海似乎知道了什么，慌乱之间，他随便找了个借口就走了。刺熊看到爷爷的遗物被打开了，便明白色海已经知道了一切，他心中无比懊恼，不知道以后该如何面对色海。徐西珠抓住这个机会，又添油加醋了一番，让色海认为刺熊是故意隐瞒，一直都在利用他。思考一夜，刺熊决定卖掉房子，搬到郊区去，却遭到了大家的一致反对。一直过来送饭，一听说他要搬家，更是极力反对，可是反对无效。当他气呼呼地出来时，看到有人来看房，正好可以捣乱。这倒和几个鬼心有灵犀，就在准备签约时，灵异事件出现了，吊灯不停闪烁，灵位开始抖动，青天白日之下，竟然能听到鬼叫声。将军和鬼员工亲力合作，把卖房给搞黄了。为了让他们不再捣乱，刺熊只好说出实情。将军这时才知道，色海是高刑警的女儿，而他父亲的案子只有将军知道真相。他明白解铃还需系铃人，决定亲自去做个了断。晚上色海独自在家时，门铃被人按响，可打开房门一看，外面空无一人。他以为是恶作剧，刚想要关门，却怎么都关不上。看着门铃不断被按响，他意识到可能是鬼员工，于是邀请他们进来，来的却只有将军。他想告诉色海十年前的事件真相，然而色海什么都听不到。于是他打开笔记本想打给色海看，可他突然发现自己根本不会打字。回去之后，他想让雅玲帮他打出来，啰嗦了半天也没说到正事上。雅玲忍无可忍，决定搞个发明，让将军能和色海直接沟通。雅玲生前就是个学霸，这下发挥特长，按照鬼的声音波段准备设计个播放器。就这样说干就干，一气呵成，真的让他做出来了。而此时色海和一只偶遇，得知了刺熊即将搬家。第二天，当刺熊在警局做好询问后，色海追了出来。他认为刺熊搬家是因为无法面对他，两人的误会眼看越来越深。色海很快冷静了下来，他知道是鬼员工们来了，大家特意赶来，想要解开他和刺熊的误会。在说出真相之前，将军希望他能摒弃杂念，听完之后再做判断。在过去的2000年间，将军协助车家封印并看管着恶鬼，然而某一天恶鬼意外逃跑，并附身在某个人类身上。色海的父亲要抓住杀人犯，而刺熊的爷爷要封印恶鬼，两人为了同一个目标决定联手。恶鬼只能在月圆之夜杀人，只有在他行凶之时才有机会制服他。就在此时，高刑警当时的搭档，也就是署长，悄悄地跟在他们身后。恶鬼开始吸食精气，爷爷和高刑警准备分头行动。然而关键时刻，署长贸然出现并且发出了声响，恶鬼立刻抓住了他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高刑警只能提前暴露，一枪击中了恶鬼。恶鬼掐住他的脖子，看到眼前的一幕，署长早已吓瘫了。此时爷爷出现了，恶鬼认出巫师身上的将军，还想反扑，在将军的帮助下，爷爷将恶鬼逼出人身。眼看他想逃走，爷爷立刻造出结界，将恶鬼困在其中。随后他拿出法器葫芦，将恶鬼收了进去。这耗费了爷爷大量的灵力，他口吐鲜血，筋疲力尽，已经无力贴上符咒。
他想要署长帮忙，可署长却吓到不敢动。恶鬼也开始召唤男人，让他放了自己。高刑警拼尽全力爬了过去，将符咒贴在了葫芦上。就在他们以为成功了时，背后的男人站了起来，他举起石头打死了高刑警。这惨烈的一幕让爷爷昏了过去。男人捡起葫芦时，看到地上的尸体，他突然恢复了神智，慌乱之中想要逃跑。署长看到没有危险了，便追了上去。男人随即又被控制，眼看即将放出恶鬼，在极度恐惧之下，署长一枪击中男人，杀人魔坠入海中。而署长因为立下大功，从此走上晋升之路。听完这些，四海早已泣不成声。他终于明白，这么多年他都被署长骗了，因为和巫师联手，父亲只能秘密行事，以至于真相掩埋于世间。将军拿出了珍藏的照片，看着三人的合影和背面的签名，四海忍不住泪流满面。他知道误会了次雄，向四海解释清楚后，将军又把这一切都告诉了次雄。听完之后，次雄也懊恼不已，觉得不该对四海说那些话。将军把路都铺好了，剩下就看次雄的了。打九完成使命后，他依然没有升天，这可把三只鬼给愁坏了，不知怎样才能帮到他。正在此时，狗狗突然朝着一个方向飞奔过去，这里有他重要的东西。雅玲拿出来一看，原来是打九的项圈，上面刻着主人的联系方式。罪犯为了不让人找到他，故意将项圈丢弃了。这个项圈是小主人送他的第一份礼物，是他最美好的回忆，也是打九未了的心愿。为了帮他完成心愿，雅玲只能求助于次雄。而此时，次雄正在纠结要如何向四海道歉，一看到项圈，他突然想到办法了。第二天，他带着项圈去了打九的墓地，小主人也如约赶来。四海马上就明白了，次雄拿出项圈交到孩子手里，孩子立刻认了出来。当项圈放到墓地上时，打九终于拿回了他的礼物。这伤感的一幕让男孩忍不住哭了起来。打九看到小主人如此伤心，不禁有些着急，次雄决定替他传递心声。男孩明白，即使万般不舍，依然要好好告别。听到小主人的这番话，打九再也没有遗憾，只愿有一天还能回到他身边。送走了打九后，两人终于有机会独处。四海刚想道歉，却被次雄抢先了，他们终于把话说开了。四海也理解了次雄为何会对人如此冷漠，他决定从今往后，无论别人说什么，他都会无条件相信次雄。看着四海的笑脸，次雄的心仿佛漏了一拍。然而正当一切都很美好时，恶魔已经重回人间。为了参加市民巡逻队，次雄连广告都推了。第二天，当他一脸风骚的出现时，四海完全惊呆了。果然看到运输车时，次雄傻眼了。他就这样穿着高定西服，做着搬米的苦力，好不容易歇了下来。在和四海闲聊时，次雄才知道，这个儿童福利院就是组织送米的大姐办的，而他的新婚丈夫也一直在支持着他。正在说话间，突然来了一群黑帮。原来这块地皮被开发商看中，通过黑帮对大姐威逼利诱，可大姐根本不为所动。眼看场面开始混乱，四海亮出了警察身份，大家也纷纷上前帮忙。黑帮占不到便宜，丢下几句狠话就走了。虽然大姐毫不畏惧，但丈夫却有些退缩。他劝大姐不如卖了这里，换个便宜的地皮，盖个更大的福利院。虽然中间有些不愉快，但并不影响大姐的热情。看着招待的饭菜，次雄一脸嫌弃，可真香永远不会迟到。他就这样一杯接一杯，喝得停不下来。趁着醉意，他起了兴致，还给大家变起了魔术。在大家的欢声笑语中，次雄第一次感觉如此开心。当所有人都回去后，看着喝醉的次雄，尹大姐突然觉得他很可爱。这时他们才知道，次雄的父母很早就不在了，是爷爷把他带大的。这也勾起了尹大姐的往事，原来她的前夫和孩子也是因为车祸去世。她很理解次雄的感受，在自暴自弃了一段时间后，她来到福利院做义工，终于在这里又重新找到了生活的意义。于是她干脆接手了福利院，就连色海也曾经被她照顾过。说着说着，次雄竟然睡着了，尹大姐已经看了出来。次雄其实很善良，只是她不懂要怎样去爱。色海扶着次雄回家，感觉今天的她特别不一样，从没听她说过这么多话，也从没见他笑得如此开心。四海觉得大姐说的对，次雄只是不懂如何去爱。他突然认真起来，倒是让四海一阵紧张。他慢慢的靠近四海，就在此时，躲在一旁的将军突然发现，在四海的七星链上竟然出现了北斗七星，他认了出来，那是冥斗上的形状。四海就是转世的千华公主，能让冥斗显现的人只有他前世的爱人冥斗的主人风伯，而恶鬼也因此出现。男人看着镜子突然大惊失色，镜子里的人在和他说话。就在他惊慌失措时，眼前的男人似乎变了，他一阵头痛欲裂，一些恐怖的记忆骤然出现。他终于回想起来，是自己杀了养父，而正是镜子里的男人操纵了他的身体。他恳求对方放过自己。恶鬼走了出来，他要让男人知道，被恶鬼附身的人没有资格恳求饶恕，因为只有内心险恶之人才会被恶鬼盯上。男人正是在实施抢劫时，
他内心的邪念将恶鬼吸引了过来，这样契合的灵魂让恶鬼找到了完美的身体，从此他便可以随意作恶。而就在昨夜之后，将军已经明白了恶鬼的来历，色海和刺雄前世是恋人，因为种种缘由两人含恨而亡，这一段未了的情节让他们转世重逢，而前世的那一场悲剧竟然和将军有关，恶鬼也是因此出现。只有他们在续前缘，才能真正消灭恶鬼。为了实现这个目标，将军开始跟着色海，生怕他被别人捷足先登，没想到真的让他发现徐熙珠和色海彼此互有好感，他赶紧来和三个鬼商量，要想办法撮合刺雄和色海。考虑到如果老板恋爱，那必然会减少对员工的压榨，这么有利无害的事情肯定是一拍即合。三个鬼拿出了毕生的本领，以导师的身份给刺雄出着各种馊主意，他实在听不下去了。看到刺雄啥也没学到，将军拿出杀手锏，这是他刚刚才学到的。他发现徐熙珠会重复色海的话，这样给人的感觉就像很认真的在倾听。他们建议刺雄试一试，晚上巡逻时刺雄想约色海周末出来，却被拒绝了，因为徐熙珠先约了他。刺雄想试试将军教的方法，这一番对话把色海吓到不行，赶紧找个借口开溜了。满月即将来临，恶鬼也开始做准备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注意到老板娘的头上有七星链，看着眼前的猎物，他感到十分满意。阴间使者出现在医院，准备带走大姐的灵魂，没想到大姐抵死不从，根本不把阴间使者放在眼里，不仅和他大吵一架，还扭打在了一起。刺雄赶紧上前拉开他们，看到他一个人手舞足蹈，色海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在刺雄的调解下，总算让大姐冷静了下来，死者也同意了晚点再来，引大姐心中无比气愤。色海告诉他们，凶手已经被抓到了，原来警方调取了监控录像，发现是之前的黑帮混混又来找大姐麻烦，警方迅速赶到他们的老巢，实施了抓捕，并且在搜查中找到了作案的凶器，这下证据确凿，他们一个都跑不掉。大姐却叹了一口气，这让色海难以相信，毕竟证据确凿全都指向那伙黑帮，他赶紧询问大姐真凶到底是谁。这时大姐的丈夫进来了，他默默地走到妻子身边，告诉她凶手抓到了，那声泪俱下的模样真是闻者伤心见者流泪。可就在此时，大姐却说杀害她的人是自己的丈夫。就在一天前，当客人买好东西离开时，丈夫回来了，他特意赶回来劝大姐卖掉福利院，大姐只能再一次耐心地向男人解释福利院对她有多重要，希望丈夫能理解她。眼看说不动妻子，男人动了杀意，他拿出凶器走向一无所知的大姐。而在这一切发生后，正巧几个混混送上门，成功地做了背锅侠，可凶器是怎么转移的成了个未解之谜。正当他们讨论时，阴间使者又来了，他不由分说拉起大姐就要走，刺雄赶紧拦住他，以大姐的阳寿未尽为由，让阴间使者再宽限三天，不然就投诉他。这一招真是百试百灵，使者虽然被迫同意了，却不停地抱怨着自己连供奉都没吃到，这般任劳任怨还要被人投诉。刺雄听出了他的暗示，为了拖延时间，便邀请使者到家里做客，这可把家里的小鬼吓坏了，他们本就是孤魂野鬼，被阴间使者看到还得了，他们刚想跑，使者已经进门了，将军要让他明白这是谁的地盘，没想到定睛一看，居然是老熟人，原来两人竟是千年前的好友，这还是死后第一次碰面。刺雄一看这种情况，于是把拖住使者的任务交给了将军，而他则要利用这三天时间和色海一起破解谜题，抓住杀害大姐的真凶。按照大姐的回忆，男人将凶器装到了包里，可监控却显示他空着手走了出来，凶器是如何转移的，这提醒了刺雄，这是常用的魔术手法，当观众的注意力集中在眼前时，就会忽略真正被转移的东西，而魔术师则通过帮手完成了看似神奇的表演，由此可以推断男人一定还有共犯。于是他们回到案发现场，将犯罪过程重新梳理一遍，他们推测男人在行凶后将凶器放入包中，通过某个地方转移了出去，而隔间正好有一个窗户，窗外正是没有监控的死角，当男人空着手走出来时，混混也正好来了，一切都安排得刚刚好，共犯就在此时趁着混混们都不在，将凶器藏匿到他们的储物柜，成功地完成了栽赃。可他们又是如何知道混混们那个时候会出去，案件里疑点太多，两人决定分头调查，刺雄已经安排好了哑铃在跟踪丈夫李宗九，马科长在监视混混们，他交给色海一个耳机，这是缩小版的鬼交流器，让他和南部长一起行动。可还有个让人担心的阴间使者，刺雄却让他放宽心，这正是将军的强项，他把使者带去了游乐园，让他好好享受人间的乐趣，玩过了碰碰车，还要试试旋转木马，这还没完，半夜了还要去爬山，把阴间使者累得直跳脚，可将军还不放过他，就这样拖完了一天，即使阴间使者没来，大姐的时间似乎也走到了尽头，看到妻子被宣布死亡，男人立刻放声大哭，看似伤心欲绝，实际上差点笑出声，
她赶紧和同伙联系，准备马上见面交易，因为没有实际证据，无法将丈夫李宗九定罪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让他和同伙反目。于是他们设下圈套，先用瞳孔变色片当障眼法，然后在颈部贴上假皮，让医生摸不出脉搏，最后在检查呼吸时把听诊器紧紧掐住，就这样瞒天过海，在丈夫上当后又恢复了大姐的生命迹象。鬼员工追踪男人到了酒店，为了方便监听，次雄特意开了隔壁的房间，可房间的信号不太好，找了半天位置总算调整好了。就在这时，四海突然躺了过来，四海的神经大条让次雄一阵心跳加速，就在他心慌意乱时，李宗九和同伙出现了，男人兴奋地拿出合同正准备签字，男部长出手了，可这只是开胃菜，接着干脆涂到了对方脸上，同伙果然翻脸了，就像计划的那样，两人开始起内讧，两个鬼继续加码，这该死的暧昧气氛让两人都惊恐万分，同伙以为被他下了药，他却反咬一口，两人在争执之间说出一切，殊不知全都被录了下来。正当场面陷入焦灼时，徐熙珠竟然出现了，这打乱了原本的计划，趁着同伙和徐熙珠在打斗，李宗九想偷偷溜走，正好被四海看到，他们赶紧追上去，一路跟着男人追上了天台，男人想以死相逼，让两人放过自己，没想到情绪一激动，脚打滑了，虽然四海及时拉住了他，可他毕竟是女人，眼看快拉不住了，他只能向次雄求助，这绝望的眼神让次雄一阵恍惚，一阵恐惧袭来，次雄立刻飞奔上前，紧紧地抱住四海，可即使这样，男人还是掉了下去，一切尘埃落定，大姐也可以安心上路了，她向次雄和四海表示了感谢，便准备和阴间使者一起离开。就在此时，坠楼后陷入昏迷的丈夫，他的鬼魂还不放过大姐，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看到两人吵得不可开交，使者赶紧上前喊停，毕竟时间快到了，他要赶紧把人带走。接着他掏出了生死簿，只有把这上面的名字喊三次才能断开肉体和灵魂的连接，可看到名字时，使者有些诧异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恶贯满盈有天收，而善良的大姐一生救助了无数的孩子，在她昏迷的时候，大家每天都在为她祈愿，这些愿望传到了天上，变成了奇迹回到人间，最终让她留了下来。虽然次雄和四海功不可没，但背后的英雄也要记上一笔，将军为了拖住使者，拼上了老命和对方比赛，踢毽子一直踢到抓住犯人，总共踢了30000下，虽然没有把命搭进去了，但也累得够呛，使者这时才明白他的用意，而将军也不再隐瞒了，其实使者隐隐猜到了，只是一直没戳破，出于对将军的尊敬，他还是踢了一下，表示自己输了。晚上他们好好庆祝了一番，就在一片其乐融融时，恶鬼再次出现，他在广场的大屏幕里看到了次雄的身影，立刻认出了他，而一无所知的次雄刚买了戒指，准备向四海告白，没想到却被人捷足先登，徐熙珠约了四海见面，他想趁这个机会和四海确定关系，可刚张嘴要表白就被小鬼拦住了，没想到这么一出却起了反效果，变成了甜蜜输出，几个小鬼见状不妙，赶紧拍照发给老板，次雄正在研究恋爱秘籍，一看到照片他不能坐视不理，按照小鬼的追踪跟到了保龄球馆，无意中看到两人的一只竟然也跟了进来，看到他们的亲密举动，次雄有些气馁，刚想离开就被一只拉住了，直接把他拽了过去，真男人就要为爱拼一场。徐熙珠提出要和次雄 PK， 面对他的挑衅，次雄虽然不甘示弱，可现实却很残酷，徐熙珠展现了精湛的球技，把众人都给惊到了，作为对手的次雄首先气场不能输，在大家的喝彩声中，次雄上场了，可他这水平简直让人无法直视，次雄的发挥异常稳定，做到了次次偏离，完美闪避所有球评，简直是丢人丢到家，完全被秒成渣，眼看这样下去，老板不仅颜面不保，连女朋友都要被抢走了，将军决定派出小鬼给次雄上个外挂，在他毫无悬念的发挥下，奇迹出现了，众人惊呆了，这是什么操作？接下来就到了作秀时间，无论他怎样丢球，总会一击全中，掉到沟里也没关系，马克长的个人秀，之后就是两个鬼的双人秀，这风骚的走位简直燃爆全场，虽然别人看不明白，但四海已经猜到了，然而这还没完，除了自己要赢，还要扰乱对手，无论徐熙珠怎么投，球就像和他作对一般，面对四海鄙视的眼神，四雄表现得一脸无辜，这几个鬼也没想到，生前996也就算了，死后还要继续做牛做马，眼看小鬼们都废了，终于轮到将军上场，他已经抑制不住洪荒之力，这一招石破惊天，果然非同凡响，然而即使如此，也不能阻止徐熙珠表白，四雄找遍了咖啡店，终于看到了他们，四海脸上的笑容似乎告诉了他答案，四雄纵使再不甘，也只能选择默默离去，可他却不知道，四海并没有答应徐熙珠，在他表白的那一刻，四海脑中浮现的竟然全是次雄，那些不经意的举动，无意中的心动，
无法克制的喜悦让这个男人渐渐走进了他的心里，他无法违背内心的感受，只能婉拒了徐熙珠。此时回家路上的署长突然看到了恶鬼，这是他一辈子也无法忘记的阴影，而恶鬼此时也看到了他。女人回娘家，小狗却突然跑出去，在一处不停地嗅着，他跟过来一看，吓得跌坐在地上。警方在院子里挖出了三具尸体，其中两具是屋主夫妇，被人用钝器在浴室击杀，还有一名高中生也在屋内被杀害。四海愣住，他立刻追问起死亡时间，被告知是五天前时，他马上查看日历，发现那天正是满月日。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，他开始在屋内搜寻什么，果然被他发现，屋内四处摆放着白色蜡烛，这些东西他太熟悉了，在父亲的案卷中他曾经看到过，这正是杀人魔举行仪式用的。可是这个猜测却被署长驳回了，在那晚看到满月杀人魔后，他一直惴惴不安，为了隐瞒真相，他让手下把这个案子按照模仿犯去处理，并且找到长期勾结的黑帮头目，把杀人魔的照片交给他，让他除掉这个人。而同时色海已经通过监控确认了犯人的身体特征和杀人魔一模一样，他还走访了周边邻居，他们都认出照片上的男人最近在这里出现过。色海坚持自己的想法，要求重新启动杀人魔案件，徐熙珠却认为证据不足，贸然启动会引起社会恐慌。另一边的队长刚刚因为此事被署长责骂，他告诉色海，杀人魔早已被署长击毙，不要把时间浪费在鬼魂身上，这反而提醒了色海，这不正是某人的强项。他立刻找到刺雄，这让将军难以置信，十年前是他亲手封印了恶鬼并且沉入了海底。色海突然想起船员失踪案，当时他就注意到其中一人和杀人魔很像，这应该不是巧合。将军决定去现场亲自确认一下，他跟着色海来到案发地，刚进入房间他就有了感应，将军清楚地看到了案发过程。将军提出由他来解决，趁着恶鬼刚解除封印，还没有吸收更多七星链，胜算还比较大。刺雄不懂为何恶鬼只在满月行动，将军解释，七星链本是神圣的气息，平常的恶鬼根本碰不了，但如果是聚集时间阴气的满月当天，鬼魂的力量就会变强，因此才能吸收七星链。这时秦玉奶奶注意到色海的头上也有七星链，而且是他见过最强的七星链。色海提出由自己做诱饵，却遭到了大家的一致反对，将军让他们放心，他一定会解决恶鬼。秦玉奶奶却很担心，没有弟子附身的将军，神力会减少一半以上。可刺雄仍然非常抗拒爷爷和将军的失误，为何非要他来负责。原来当年恶鬼被释放是因为他和校霸发生矛盾，为了报复他，几个男生上门打砸，无意中将恶鬼放跑了。刺雄这时才知道，为了不让他有负罪感，爷爷一直隐瞒了真相，这让他大受打击，原来一切的根源竟然是自己造成的。而巫师奶奶说出这一切只是希望刺雄能解开误会，不要再埋怨爷爷和将军了。此时杀人魔却被围住了，白天黑帮老大发出的信息已经被手下接收到，他们以为很好解决，却不知道面对的究竟是什么。警局很快收到报案，向现场赶了过去，现场已经一片狼藉，几乎惨不忍睹。嫌犯站在中间，看到警察拔腿就跑，色海一路追过去，在同事的配合下终于将男人制服。就在拽下帽子时，他大吃一惊，神堂内突然一阵异样。秦玉奶奶感应到将军出了意外，当他们赶回家时看到将军已经奄奄一息，原来在和他们分开后，将军独自找到恶鬼，他犯下的错误不能拖累其他人，一场从千年前延续至今的大战再次展开。虽然恶鬼才刚解封，力量没有完全恢复，可没办法附身的神将军连一半的神力都发挥不出，两人竟然一时势均力敌。就在恶鬼暗自庆幸时，将军终于抓住机会占据了上风。恶鬼对风白的仇恨已经累积了上千年，他发誓一定要报仇，绝不让任何人阻拦他。恶鬼拼尽全力的一击让将军受了重伤，他硬撑着回到刺雄身边，可灵体已经支撑不住了。刺雄将他扶进屋里，将军用最后一丝力气给刺雄敲响警钟，他让刺雄一定要小心，恶鬼的目标就是他，万一碰到恶鬼要留意身上不能有伤口，否则就会被恶鬼占据身体。说完这些，将军的灵力也到了极限，他只能化成一缕青烟回到巫神途中重新修养灵力，剩下的这段时间就要靠刺雄独自面对。而另一边被色海抓住的只是一个混混，他也是收到老大发的信息赶到了那里，可站在中间的男人正是前几天暴揍他的那个人，混混吓得藏到一边，这才躲过一劫。听着他的描述，色海已经猜到了，他拿出恶鬼的照片，混混立刻认了出来。色海让他说清楚怎么回事，可他只是自认倒霉碰到了不该惹的人，但那人说的话却让他印象深刻。恶鬼惊问他认识车刺雄吗，这让色海惊恐万分，他立刻驱车赶到刺雄家，可怎么敲门也无人回应，而门竟然也没锁，他着急上火地冲进去，看到了一脸懵的刺雄。
四海赶紧查看他有没有受伤，发现他平安无事后立刻就发火了。这时四雄才发现手机没电了，看到四海都快急哭了，四雄突然有些感动，知道了将军的情况。四海很是担心，四雄只能安慰他，将军没有被赶尽杀绝，说明恶鬼也同样受到重创，近期应该无法作恶了。他猜测的没有错，在和将军的大战中，恶鬼元气大伤，他需要更多的七星炼，而就在不久之后，就让他看到了一个强大的七星炼。四雄从梦中惊醒，这个奇怪的梦出现的频率越来越高，梦中的男人到底是谁，让他百思不得其解。就在昨晚，四海经过考虑，决定搬到四雄家暂住，这样既可以保护他，还能埋伏恶鬼。四海的到来受到了小鬼们的热烈欢迎，可没想到这么大的房子竟然没有客房，四雄让出了自己的房间。就在四海整理行李时，突然看到了床头柜上的戒指，他正在疑惑，四雄就冲了进来，他一把抢过戒指，解释这只是魔术道具。虽然他的态度很可疑，四海也没有多想，看到四海饿了一晚上，四雄体贴的去准备宵夜。这个讲究的男人一边下着泡面，一边嫌弃的说从不吃这种东西，这都是给员工们准备的。四海决定自己上手，按照喜欢的口味加上独特的配料，煮了一碗香喷喷的面。看他吃的那么香，四雄有些忍不住了，四雄迫不及待的端过来，说好的一口变成了一口接一口。四海一看就急了，为了一碗面，两人竟然围着桌子抢了起来，这不就是小情侣的打情骂俏。吃过饭后，四海开始观察周边，四雄怕他会冷，特意送上热饮，并询问他有什么计划，毕竟恶鬼不是普通人。四海似乎胸有成竹，连武器都随身携带，他以为能好好睡一觉，没想到又做了那个奇怪的梦。此时警方按照指纹查找，终于确定了凶犯，根据照片对比确认了他就是满月杀人魔。四海贴出罪犯的照片和经常活动的区域，让小鬼们出去打探，而当他回去上班时，又被队长喊去谈话。因为打架事件，四海记录的是一个人打了所有混混，可混混们却同一口径说他们只是打群架。这时他想起之前的推测，他怀疑有内鬼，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只好承认是自己写错了。可下班刚回去，惊悚的一幕出现，他以为是恶鬼来了，掏出武器严阵以待，随着人影慢慢靠近，竟然是刺雄，他还唱了起来，这不禁让四海毛骨悚然，不由想起恶鬼附身的说法。四海当机立断，对刺雄发起了攻击，看到对方倒下了，紧接着又是一个锁喉，他呼喊着小鬼们来帮忙，为了防止他逃跑，还在他头上贴了符咒。众小鬼见状不妙，赶紧出来拦住四海，好不容易把他拉开，刺雄气坏了，本来想给个惊喜，却让自己受到了惊吓。原来四海出门时把钱包掉在地上了，刺雄捡起打开一看，发现今天是四海的生日，于是想给他个惊喜，结果却变成了这样。四海自知犯下大错，只好乖乖赔礼道歉。在小鬼们的调侃下，刺雄总算消气了，可没想到四海只过农历生日，小鬼们瞬间就泄气了，刺雄甚至连礼物都准备好了，刚才的不快已经烟消云散，他们就像一家人一样给四海过了个难忘的生日。徐熙珠决定成立专案组，重启满月杀人魔案件，并且邀请四海也加入。可他还不知道，他那高耸入云的七星链已经被恶鬼盯上了，而职业的敏感让他很快察觉到有人在跟踪他们，他认出这正是恶鬼，于是把同事支开，想独自解决恶鬼。等到只有他们两人时，四海知道时机已到，千钧一发之际，他突然被电枪击倒，原来永烈不放心他，悄悄跟了过来，可他们还是低估了恶鬼，只用了两三招，恶鬼便将他们制服。就在他拽起四海准备对他下手时，却突然发现这张脸竟然如此熟悉，他认了出来，这正是千年前他最爱的女人，他不由自主地收了手，失魂落魄地离开了。四海本想追上去，可永烈受伤严重，他不能坐视不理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恶鬼逃离。徐熙珠第一时间赶去医院向他们了解情况，在听过录音之后，他意识到问题严重，决定立刻回家请示成立专案小组。就在这时，得到消息的刺雄也赶了过来，一看到四海就赶紧检查他的伤情，在得知是恶鬼做的之后，刺雄意识到必须做不了断了。当铁证摆在面前时，署长仍然不愿承认，徐熙珠向父亲提出必须要尽快成立专案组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父亲的表现让他很不解，面对徐熙珠强硬的态度，署长终于崩溃了，他只能选择说出真相。徐熙珠这时才明白，一切的悲剧都是父亲造成的，为了保住地位，署长只能恳求他放弃这个案子，这让徐熙珠大受打击，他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只能摔门而去。刺雄带着鬼员工们四处寻找恶鬼的踪迹，终于被他们找到了，奇遇奶奶也做好了准备，现在唯一的问题就是四海，刺雄把他骗了回来，让小鬼们缠住他，可他们支支吾吾的态度引起了四海的怀疑，正好马科长又说漏了嘴，四海瞬间明白了，几个鬼知道闯祸了，
只能选择不再沟通。四海注意到，遗落在桌角的地图上做了些标记，这就是恶鬼的所在地。为了完成次雄的交代，他们也是拼了。四海就这样被关了起来。此时次雄已经找到地方，这里就是恶鬼的藏据点。听到次雄的喊声，恶鬼缓缓走了出来。为了离开房间，四海也是拼了，因为他深知恶鬼的厉害，次雄一个人肯定不行。而实际上，次雄并不是毫无准备，他先是用魔术师的特长分散恶鬼的注意力，趁着他还没反应过来，在他的背后贴上符咒，接着便轮到秦玉奶奶出场，一直配合着奶奶，准备将恶鬼收入葫芦。可奶奶的功力还是差了一点，就在一直准备符咒时，却被恶鬼一把抓住。次雄刚想阻止，就被甩开了。奶奶也慌了神，可他哪是恶鬼的对手？眼看意志的精力被一点点吸出，次雄拼命去拉开恶鬼的反击，让次雄的记忆和是蓬豆的法力开始慢慢复苏。他刚想反抗，却让记忆乱了心神，而此时的他只是一个普通人，根本无力和恶鬼对抗。四海终于赶来了，可他的攻击也只是徒增恶鬼的愤怒而已。次雄心神恍惚地坐了起来，往事种种如同走马灯一般不停地出现在眼前。看到四海向次雄爬去，恶鬼意识到这一世的千华依然爱着风白，他妒恨交加，准备将次雄一击必杀。四海眼看不好，急忙冲上前去挡在次雄前面，而他这拼尽全力的一抱，彻底唤醒了明斗还有他的主人风白。恶鬼惊恐万分，不断向后退去，风白缓缓靠近，已然和次雄融为一体。恶鬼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轻而易举就被逼了出来。次雄不停地催动法力，恶鬼终于束手就擒，再次被封印了起来。一切尘埃落定，恢复了神智的男人一脸茫然地看着四周。次雄走上前想拿起葫芦，男人却趁机跑了。就在他碰到葫芦的一刹那，突然失去了意识。四海停下脚步，他惊恐地回身望去，次雄已经昏迷不醒了。此时警察也追踪到了这里，夺落逃的男人正好和徐熙珠碰上，他记起四海的叮嘱，看到男人还想反抗，徐熙珠扣动扳机，次雄被送进了医院。可他的情况却非常糟糕，四海无能为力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。四海本是个普通的女人，可突然变成了阴阳眼，虽然她一时无法适应，但还是每天去一趟次雄家照顾几个鬼员工。距离上次的恶战已经有一段时间，失去次雄庇护的小鬼们灵力一直在减弱，再这样下去连人的形态都要消失了。他们正在苦恼时，将军终于休养好从巫神图中出来了。没想到刚出来就听到马科长在吐槽他关键时刻掉链子，可一看到真人，马科长立刻就跪了。看到将军要收拾自己，他赶紧躲到四海背后，这时将军才发现四海竟然能看到他们了。知道了前因后果，将军立刻赶到医院，看着昏迷的次雄，他既自责又心痛。在听过他们的描述后，将军猜测是四海的拥抱激发出了明斗，而四海也因为明斗的力量拥有了能看到鬼的能力。可次雄现在的情况超出了将军的认知范围，四海只能安慰他，次雄并不是脑死亡，他的脑电波显示他只是一直在沉睡。拥有了风白力量的次雄要重新接受他的记忆，此刻的他已经回到了2000年前那个和公主相遇的时代。此时正值大旱，风白缓步走上祭坛，他是万众敬仰的巫师，肩负着国泰民安的重任。为了缓解旱灾，他正在施法为百姓求一场甘露。在万众期待中，奇迹发生了，所有人都兴奋了起来。风白在他们的眼里犹如救世主一般，就连公主也为他折服，成了他的头号粉丝，为他摇旗呐喊。这时的将军是公主的贴身侍卫，不仅要陪公主刺绣，平时也是寸步不离，公主爱民如子。大旱之后，他特意上街查看民情，为灾民送上救济。轮到最后一个女孩时，东西正好发完了，女孩失望地准备离开，公主却喊住了她。她取下了手上的戒指送给了女孩，这足够她好几个月生活无忧。看着女孩离开，风白心有触动，她知道那戒指对公主的意义，公主的大爱让风白深受感动。为了感谢她的陪同，公主送上了亲手刺绣的手绢。没想到风白也准备了礼物，她看到公主送出了戒指，特意又准备了一枚。公主开心地伸出手让风白帮她戴上，可没想到这个行为让公主误会了。看着公主一脸兴奋，风白怎么解释也说不清。此时他的神迹已经传了出去，在邻国的眼里他就是一个眼中钉，大将军想用他的力量去发动战争，不料竟被风白一口拒绝，因为他曾发过誓只能用明斗行善救人。大将军眼见威胁不成，竟然吃里扒外，把他的存在透露给了敌国。而敌国的王爷海天雾为了篡权夺位，买通下人杀害兄长，下一步就是攻打西罗，风白的存在成了他最大的障碍。为了探查风白的实力，他借故来到西罗，正好看到风白展现神力，让断了线的风筝随着他的手势在空中飞舞。此时飞奔过来的孩子划伤了海天雾的手，他刚想动手就被打断了。
公主美丽的身姿让他一眼万年，发现他的手受伤了，公主赶紧替他包扎好伤口。他不会知道自己的一个善举却为日后埋下了祸根，这是他必须得到的女人。风白有些忧虑公主对他的好感，他心中明白，可他自认出身低贱，根本配不上公主。为了让千华死心，风白只能狠心告诉他今后不会再陪他出行了。看到他如此决绝，公主气恼地转身就走。他并不知道风白的心里有多痛苦，可没想到就在公主独自探访时，他被染病的百姓传染上了瘟疫，回去之后便病倒了。经过太医诊断，只有千髓草才能救他，可这种草药不仅极其珍贵，而且生长的地点正是边疆最危险之处，去采药的人不是死在敌人手下，就是坠落悬崖之下，几乎是九死一生。风白对公主情根深重，即使豁出性命他也要救回千华，可他这一去就是四天，公主已经危在旦夕。就在大家束手无策时，风白伤痕累累地回来了。他这一路历尽艰险，为了采到峭壁上的药草，他拼尽全力，却不小心滚落山崖，就这样拖着一身伤赶了回来。他不敢耽搁，立刻去帮公主熬药。公主服药后很快便苏醒了，听到公主平安的消息，风白终于放心了。看到她满身伤痕，即使再痛也一声不吭，将军于心不忍。原来他喜欢公主这件事所有人都看出来了，可他也知道很多人都想除掉他，他不想让公主深陷危险。原来在千年之前，将军就在撮合他们，他把风白所做的一切都告诉了公主，公主再也克制不住感情，向父皇请求赐婚。在得到同意后，他兴奋地冲了出去，想要第一时间告诉风白，可却遍寻无果。而此时风白正悄悄地走进一个山洞，将军因为不放心曾经偷偷跟过去，可里面究竟是什么，将军让公主亲自去看看。风白将满腔的爱意全都藏在这里，少女可爱的模样，娇羞的表情，深深地刻在他的心底，爱情的种子化作美丽的花朵盛开在这山洞之中。可这些花越漂亮，他反而就越悲伤，可能这就是宿命吧，就像翩翩飞舞的蝴蝶，它会落在你的指尖，但永远不会属于你。就在这时，公主竟然出现了，风白的心意他已经完全明白了。面对这样勇敢的告白，风白不想再欺骗自己，他要放纵这一次，只有这一次，不管前路如何，他只想和心爱的女孩一起走下去。可这时他们还不知道，一场可怕的变故正在等着他们。邻国王爷海天雾来访，他以发动战争为威胁，逼迫老皇帝签订条约，为了不让生灵涂炭，皇帝只好同意。而和平条约的第一条就是要让公主和亲，虽然千华强烈反对，可在国家利益面前，儿女情长又算什么，他就这样被拖了出去。皇帝把原委告诉了风白，希望他能理解现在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百姓的安宁，同时更希望他能去劝说公主。风白心中痛苦万分，却也无可奈何，他不能背弃使命置百姓于不顾，只能劝公主接受安排。可倔强的公主不想听这些，她只想做一个普通女子，和心爱的男人厮守终生，甚至想到了一起私奔。风白狠下心拒绝了公主，他不能因为一己之私让国家陷入动乱，可他的隐忍和让步除了让千华更加伤心，自己更加痛苦，并不会让敌人有半点仁慈，而他自己就是下一个目标。很快风白就被抓了起来，罪名是叛国。当他被拉去对质时，甚至连证人和证据都准备好了，他就这样被押入牢房，等待他的将是流放的命运。他想要再见公主一面，却受到海天雾的嘲讽，可这个惩罚海天雾并不满意，他计划在流放途中安排好埋伏，将风白斩杀。可他的计划正好被公主的侍女听到，他急忙去告诉公主，公主让他去扣押品仓库偷偷取出冥斗，因为他很清楚只有拿到冥斗，风白才能有一线生机。紧接着侍女故意制造混乱，让公主逃出了皇宫，她要将冥斗送给风白，而可怜的侍女却也因此惨遭毒手。追上风白后，她以公主的身份喝退官兵，并亲手为她重新戴上了冥斗。正在说话间，海天雾的杀手也到了，眼看他带着大批人马追来，风白赶紧带着公主逃走。为了保护公主，风白决定去引开他们，重新拥有冥斗之后，他已经不再惧怕这些人。海天雾见势不妙，竟然用公主作为人质，要他交出冥斗。风白不假思索便将冥斗摘下扔给他。海天雾打晕了公主，可就在他要对风白下手时，公主对风白爱已入骨，即使拼上性命也不能看着他赴死。他拼的最后一口气将冥斗交给了风白，看着重伤的公主，风白的心中充满悲伤和愤怒。他重新戴上冥斗，即使知道不能用他伤人，但这一次他要破戒了。海天雾知道他的厉害，转身还想跑，却已经跑不掉了。风白知道他本性难移，就算取了他的性命也不足以作为惩戒，他要让海天雾知道死不掉又活不成才是最可怕的惩罚。风白将他的灵魂从体内抽出，然后取来竹筒将其封入其中，最后再写上符咒让他千年万年只能存在于这竹筒之中。
做完这一切，风白再次将敏斗放回公主手中，公主最后一次轻抚她的脸，在万般不舍中，公主含泪而逝。此时风白也油尽灯枯，他们终于以另一种形式永远在一起了。风白的记忆结束，而刺雄的梦也到此为止，他终于醒了过来。恍惚之间，他环顾四周，看到色海就在他身边，刺雄不由得悲从中来，前世的悲惨回忆让他终于明白，一定要珍惜眼前人。看到他醒了，色海激动的语无伦次，刺雄却什么都没说，只是一把搂过他，紧紧地抱在怀里。他怎么会不知道呢？这是他永世都不会忘记的爱人。自从恢复了前世记忆，刺雄要弥补过去的遗憾，以前是公主送他手绢，现在他也要送给色海，以前没来得及表达的，现在要全部说出来。这还没完，晚上还要等在回家路上，贴心地为他送上补品。可他的这些行为却让色海有些不是滋味，毕竟他不是千华，而刺雄表达的爱意似乎都是对公主做的。这下轮到色海尴尬了，刺雄刚想重温旧梦，色海的闺蜜就回来了，他赶紧落荒而逃。除了色海之外，鬼员工们也难以适应，从前抠门的社长竟然会做慈善捐款，大家都认为是搞错了，没想到刺雄却承认都是自己做的，这让他们惊掉了下巴。而一边的将军却有些心事重重，刺雄从回来后一直在刻意回避将军，对于将军的有意讨好他也表现得很冷淡，连小鬼们都看出不对劲了，只有将军心中明白，他无颜面对刺雄。在向小鬼们告别后，将军准备离开这里，却被刺雄拦住了，看来前世欠下的债是再也躲不掉了。原来当年在陷害风白时站出来做伪证害他坐牢的人正是将军，将军心中愧疚不敢狡辩，可刺雄却想知道究竟有什么隐情。面对刺雄的指责，将军慢慢道出真相，当年为了陷害风白，海天雾故意接近他，可将军却不为所动，眼看拉拢不成，海天雾把他弟弟压了过来，原来将军的弟弟长期泄露情报给邻国，海天雾以此作为把柄，要挟将军配合他陷害风白，否则就要诛他九族，将军无路可走，只能昧着良心背叛了最好的朋友。而当将军想要弥补时，却发现风白和公主都已经去世了，他自知罪孽深重，然而大错已经铸成，唯有一死才能谢罪，将军就这样选择了自我了断。当他再次醒来，已经身处黄泉岸边，他看到一把扇子，捡起来打开一看，里面出现了几个字，解铃还需系铃人，这是他未完的债，只有还清了才能再世为人。他就这样走上了永世守护封印之路，他以为这就是自己的使命，可直到遇见色海和刺雄，他才意识到他真正的使命是延续他们前世的姻缘。就在此时，他们还不知道真正的恶鬼已经逃脱了，色海进入刑事组的第一天就碰到了负隅顽抗的罪犯，眼看他并不是对手，罪犯正准备行凶，动作却突然停住了，徐熙珠冲了过来，一脚便将他踢翻了，罪犯倒地的模样让色海暗自心惊，他完全想不到此时的徐熙珠早已换了一个人。原来在实施封印时，狡猾的恶鬼在最后关头竟然偷梁换柱，他抽出杀人魔的灵魂代替自己，被吸入葫芦，而恶鬼则回到男人体内，等到封印结束就假装成什么都不知道，趁机逃之夭夭，可这个身体已经不能用了，于是他有了新的计划，紧接着他故意将徐熙珠引到无人处，然后露出了真面目，恶鬼就这样通过伤口慢慢侵入了他的身体，一股强大的力量冲进体内，徐熙珠根本无力反抗，他就这样变成了恶鬼的傀儡，而之前的身体对他已经没有用处了，因为破获了满月杀人魔案件，徐熙珠受到了嘉奖，此时的他不仅拥有警察的身份作为保护，更利用这个机会将色海调入了刑事组，这样便可以和他朝夕相处。为了庆祝色海升职，刺雄精心准备了一番，这公主一般的待遇让色海心情复杂，吃饭的时候刺雄也盯着他不放，搞得他完全吃不下去。这时色海突然发现将军竟然不在，了解了原委后，色海责怪他不该让将军离开，前世的记忆固然可贵，但也不能因此只记得过去的背叛而忘记今生的恩情。对于他们的关系，色海希望他也能想清楚到底喜欢的是谁，色海决定给他时间，等他整理好心情再决定要不要见面。警局接到报案，在同一个隧道口再次发生车祸，又是同样的颜色和车型，调取监控后发现路面并没有任何障碍，可出事司机都说是为了躲避一个白衣女子。色海仿佛想到了什么，徐熙珠抓住这个机会喊色海一起去潜伏调查，可实际上他只是想利用工作的名义向色海表达心意，不管是徐熙珠还是恶鬼都对色海念念不忘，面对他的礼物色海并不想接受，可徐熙珠的反应突然变得很可怕，他硬把手链给色海戴上，这个举动把他吓坏了。色海不想让徐熙珠误会，再次拒绝了他的告白，只能匆匆下了车，看着他的背影，恶鬼并不打算放弃。色海想着心事，不知不觉走到了隧道口，他一抬头
正好看到一个白衣女人，他担心那里危险，便招呼女人离开。可下一秒，四海被吓得魂飞魄散，虽然见过不少鬼了，但这么吓人的还是头一个。四海惊魂未定，赶紧跑到刺雄这，可昨天才说过不见面，今天总不能打脸，他只好恳求几个小鬼陪他去走一趟。在刺雄的强烈要求下，四海只好带上他一起。自从封印了恶鬼后，刺雄对自己的能力有些自信心爆棚，一行人浩浩荡荡的想喊女鬼过来，可他一回头把他们给吓坏了，连人带鬼争先恐后的逃跑。马科长一不小心摔倒了，他们也不敢停留，马科长又气又恼，只能勇敢面对现实。可当他看到女鬼时，却突然愣住了，女鬼也认出了他，一段往事涌上心头。两人初相识时，威英经营着一家小发廊，东哲经常去照顾他的生意，就这样在慢慢接触中，两人互生了好感。可那时东哲身为黑社会成员，他自认无法给威英安稳的生活，不想因此连累他，威英却并不在乎这些，他劝说东哲退出黑社会，他们一定会幸福。这番话让东哲动了心，他下定决心要改变人生，于是向老大提出想要金盆洗手。可作为组织的二把手，他知道的秘密太多，不可能说走就走，他只能向老大下跪，求他放自己走。于是老大开出条件，只要拿到对手的夜店经营权，就会放他离开。东哲就这样只身一人来到了对手的地盘，他拼得头破血流，终于拿下了经营权。他天真的以为老大会信守承诺，开心的买了鲜花，准备向女友表白。就在此时，一个黑衣人突然出现，对着东哲就是一刀，威英吓得瘫坐在地上。他转身还想反抗，却又被连续扎了好几刀，威英就这样无助的看着他倒在了自己的眼前。从此他们便天人永隔。东哲变成鬼后还去找过他，却发现发廊已经关门了。原来那天遭遇毒手的不止马科长，目睹了一切的威英也没能逃过一劫，凶手将他打晕后在隧道口杀害了他，所以他日日守在隧道口等着同样的车型出现，想要报复凶手。刺雄指责他不该伤及无辜，不仅害了别人，连自己也快变成恶鬼了。为了帮威英找到凶手，四海让他回忆一下凶手有什么特征。他回想了一下，那人脸上有一道疤，可一想起过去，又想到年迈的母亲五年来不断地寻找自己，威英心如刀绞，瞬间怨气冲天，一转眼又化为厉鬼，把他们全都吓得够呛。不得已之下，刺雄只能用符咒把他关了起来。看着威英可怕的模样，东哲的眼里泛起了泪花，真是一不错就步步错。可眼下并不是难过的时候，如果不尽快化解他的怨气，他就要变成真的恶鬼了。四海决定按照威英袭击的车型去寻找线索，一听到车型，马科长才意识到害死他们的正是组织的老大狗欢。等威英冷静下来，四海再次询问他有没有留下什么物证。这时威英想起在挣扎的时候，他曾扯下了对方的头发，头发是人体分解最慢的，组织只要找到威英的尸体就能拿到物证了。于是在他的引领下，众人驱车前往目的地。可就在他们停下来确定地点时，一辆车突然朝他们撞来，直接把他们推到崖边。马科长回头一看，竟然是狗欢。原来色海在查到凶手后就向徐熙珠申请批捕，可没想到徐熙珠竟然是一伙的，他把消息透露给狗欢，条件是必须杀了刺雄。狗欢丧心病狂，要将他们撞下山崖，可无论怎么踩油门，刺雄的车子都岿然不动。惊慌失措间，他们突然发现是将军挡在了前面，狗欢难以理解，于是再次倒车打算全力撞击。可还没开几步，车子就停住了，原来是马科长，他效仿将军的做法拼命地拦住他的车。对狗欢的仇恨让东哲怨气大增，这强大的怨气几乎让他现了形。恍惚之间，狗欢以为出现了幻觉，他疑惑地下车查看，可刚一转身看到了威英，他吓得落荒而逃。就在他以为已经逃脱了时，却不知更可怕的还在后面，威英直接掐晕了他，然后将他扔在地上，多年的怨恨如今终于可以清算了。就在他准备动手时，东哲拦住了他，鬼怪一旦杀人就会变成恶鬼，他只能劝威英冷静下来，可他不甘心，他的人生和未来都被这个人毁了。看到他如此痛苦，东哲决定由他来动手帮威英了结心愿。还好刺雄及时出现拦住了东哲，将军也赶紧来帮忙，可他铁了心要替威英报仇，这股强大的怨气连将军都压不住，他重新捡起砖头，刺雄却不想放弃。在刺雄的劝说下，东哲渐渐冷静下来，看到他如此痛苦，威英也终于想清楚，对他来说，有一个爱他的人愿意为他付出一切，人生已经没有遗憾。就在准备上山时，刺雄突然想到将军为何会如此及时，原来将军从离开后就一直在暗中保护刺雄。刺雄虽然嘴上不说，但心里已经原谅了将军，他只是需要一个机会，将军明白有戏了。拿到了证据之后，狗欢再也无法抵赖，而且由于大受刺激，他竟然变得疯疯癫癫，徐熙珠父子都知道这个人已经没用了。威英的母亲终于等到了结果，
虽然他早就猜到了，但能让女儿沉冤的雪也算了结心愿了。看到魏婴很担心母亲，四海代替他说出了他想说的话。魏婴最后一次拥抱了母亲，这段亲情缘分只能来世再续。回到家中，两人共同决定要先结婚再成佛，趁着气氛大好，次雄也正式宣布要有新员工加入了。他们正在好奇时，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了，大家都大吃一惊，没想到是将军回来了。只是这次他不再是顾问，而是作为新人重新加入，盛装打扮的马科长迎来了和魏婴的第一次约会。按照次雄的指导，他本想用魔术的方式求婚，谁知一不小心戒指竟然从地缝掉了下去。看着他那狼狈的样子，次雄也是爱莫能助。那么无名指代表什么？次雄要用这个机会向色海表明真心。他告诉色海，在梦回前世之前，自己就已经爱上他了。他和风白不一样，风白只会忍耐和等待，而他要主动争取爱情。这段延续了2000年的缘分让他们再次爱上彼此。然而沉浸在爱河的两人完全没有发觉，因爱生恨的不止徐熙珠，还有更可怕的存在。这天将军突然发现功德善快满了，因为这段时间四雄和四海成天腻在一起，这让他功德猛涨。雅玲突然意识到将军要是走了，他又要变回老妖了。将军赶紧安慰他，如果要走的话肯定是大家一起走，因为身为主神的他一旦成佛之后，车家的巫师血脉就断了，次雄看到鬼的能力会消失，三个小鬼也就自动失业了。雅玲想起功德山的累积靠的是色海对次雄说谢谢，只要不让色海说感谢就可以保住饭碗了。色海享受过按摩，刚准备感谢次雄，他们的这个举动把两人吓坏了。将军赶紧看下扇子，还好赶来得及时，不然今天就要吃散伙饭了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次雄就算帮色海倒杯水都要被他们阻止，因为只要色海再说一句谢谢，这个家就要散了。为了能善始善终，他们只好暂时忍耐，即使出去约会吃饭，次雄也不敢照顾色海，他的这种行为自然会招来鄙视。一想起这件事他就心烦意乱。次雄无论在生活上还是工作上早已习惯了小鬼们的陪伴，但他也知道他们迟早要分别，而这一天终于快到了。小鬼们也都很清楚，即使对这人是在留恋，剩下的时间已经屈指可数。将军问起雅玲有没有未完成的梦想，这让他不禁回忆起过去，他从小就患有小儿麻痹，因此一直行动不便，还好总有好心人会及时对他伸出援手，所以他想通过努力学习有一天也可以帮助别人。可他的梦想却被一场大火毁了，他就这样在无助中遗憾地走完了一生。所以在死后他沉迷于游戏和动漫，而他的梦想就是想成为像露露那样的超级英雄。于是将军和次雄商量让雅玲扮成露露去参加孤儿院的慈善表演。雅玲一听立刻兴奋起来，不仅下单了服装道具，还让次雄拜托色海来给他的露露配音。就在次雄去找色海时，正巧碰到了徐熙珠，他忍不住想宣誓主权，可他不知道眼前的男人早已被恶鬼附身了。他想趁这个机会悄悄把次雄干掉，千钧一发之际还好将军赶来了。徐熙珠假装看不到将军，却从他们的对话中偷听到次雄会在周六去参加慈善表演活动，将军正好有事不能去，他要抓住这个机会。而将军也隐隐感觉到徐熙珠和以前不一样了。终于到了周六，次雄单独找到院长想要定期向孤儿院捐款，而鬼员工们和色海也开始准备上场表演。就在此时，徐熙珠锁上了办公室的门，紧接着他施展出了恶鬼的力量，火花四溅中大火开始蔓延。他把次雄锁在房间里，打算制造一场意外让他永远消失。紧接着徐熙珠赶回教室想带走色海，这时警铃响了，他们赶紧疏散孩子，而落在最后的雅玲却突然停了下来。这熟悉的一幕唤醒了他心底的恐惧。正在此时，背后传来孩童的哭声将他拉回了现实，原来还有一个孩子被落了下来。老师们开始清点人数，色海突然发现次雄一直没出来，他要去救次雄却被徐熙珠一把拉住。就在两人拉扯之间，色海终于看到次雄从火场里出来了。徐熙珠实在无法理解他是怎么逃出来的，原来在危急时刻次雄给鬼员工打了电话，是南部长和马科长救了他。清点人数后，老师们发现少了一个孩子，此时雅玲正抱着孩子，可大门已经出不去了，他只能爬上二楼打算从阳台逃生。听到他的呼声，次雄他们赶了过来，他们鼓励雅玲带着孩子跳下来。雅玲并不害怕，毕竟他不会再死一次了，可他担心孩子会害怕，于是他借用露露的身份为孩子加油打气。他鼓励孩子喊出露露的口号，在他的鼓励下孩子终于不怕了，次雄他们也准备好了。此时的雅玲就像真正的超级女英雄，勇敢地一跃而下，稳稳地落在地上。孩子得救了，他也终于实现了梦想，次雄自然不会放过机会好好的在电视上耍了一把帅。在大家的欢声笑语中，色海却发现雅玲竟然不在，实现了梦想后他即将离开这里。
次雄担心他还有所留恋，可哑铃已经非常满足了，他不仅实现了梦想，也战胜了心魔。他用这朵花代表了心意，魔术就是这么神奇，明知道并不真实，却让人心生憧憬。可次雄学习魔术的初衷竟然是为了报仇，同样能看到鬼。爷爷作为巫师被人骂成神棍，可他用这能力做魔术师，人们就会掏钱欢呼。他只是想嘲弄欺骗这些人，等鬼员工们都走了，他的魔术生涯也会结束。四海拿出他的手稿，如果不是心中热爱，绝不可能如此努力。可自雄担心如果用新的方式变魔术，会花费以前几倍的时间，那他就没办法陪四海了。他担心会因此影响四海对他的感觉。这时自雄回想起在前世千华公主也说过类似的话，他真的完全没变。将四海送回家后，两人依依不舍地告别，然而这一幕被徐熙珠看在眼里，他已经怒不可遏。女孩在睡梦中听到有人在呼唤自己，走出房间一看，竟是去世多年的父亲。对男部长来说，女儿是他最大的牵挂，可这几天他的心情不太好，同伴们很担心他，硬把他从牌位里拖了出来。四海建议他来一杯，在大家的鼓舞下，他终于说出了心事。男部长的女儿从小就展现出钢琴天赋，为了给女儿买钢琴，他白天给人送货，晚上去做代驾，只为了多挣一点钱，给女儿创造更好的条件。这天在代驾后，女儿打电话给他说想吃炸鸡，可就在挂掉电话后，他遇到了醉酒的客户，在争夺方向盘时意外发生了，他就这样结束了生命。而在几天前他去看望女儿时，却发现女儿因为看了妈妈的日记，认定父亲之所以去世是为了赚钱给他买钢琴造成的。他心里很愧疚，没办法再继续弹琴了。男部长心里既难过又着急，明天就是钢琴比赛了，他不希望女儿多年的努力因为不该背负的枷锁而付诸东流。可如何跟女儿交流呢？就算有沟通器，普通人也无法接受突然和鬼说话这种事。就在男部长焦头烂额，大家无计可施时，将军一语点破梦中人。因为时间紧迫，巫师奶奶告诉他们唯一的办法只有托梦，但托梦也没那么容易，还需要家族祖先和巫师所侍奉神灵的许可，而那三张符咒要用委托人的血来写。次雄一听，没想到次雄在关键时刻竟然如此靠得住，这让男部长非常感动。秦玉奶奶也感慨万千，次雄终于成长了。一切顺利进行，在秦玉奶奶施法祈愿后，男部长成功进入了梦境。女儿简直不敢相信爸爸居然回来了，看着他亲切的面容，女儿再也克制不住，冲进了爸爸的怀里。男部长赶紧向他解释，他会出事是被醉酒的客人害的，和女儿无关。男部长的一番话终于解开了女儿的心结，他还向女儿承诺一定会去现场看她表演。父女俩亲热地吃着炸鸡，男部长的一颗心也放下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女儿就告诉妈妈她决定参加比赛，眼看时间紧迫，他们赶紧出门，而次雄已经等候多时，他随便找了个理由送他们去比赛场地，可路上却遇到大塞车，他们十分着急，因为离比赛开始只有十分钟了。就在这时，一辆摩托车飞驰而来，次雄告诉他们这是他的员工，一定会安全将小恩送到会场。女孩不会知道赶来送她的正是她的爸爸。风驰电掣之下，终于及时赶到了，女儿顺利地完成了比赛。一曲结束后，一息之间，她仿佛看到爸爸正在为她喝彩，她知道爸爸没有失约，而她会带着这份爱勇敢坚定地走下去。谁能想到这个美丽的新娘就在不久前还是一个可怕的厉鬼。这一对新人虽然在生前留下了遗憾，但缘分让他们在死后又重新走到了一起，看着他们宣读誓言正式结为夫妻，同伴们纷纷鼓起掌来，由衷地为他们送上祝福。到了扔捧花的环节，即使没人跟四海抢，他也要拼尽全力，这恨嫁的小心思全都放在脸上了。可到了吃饭时，气氛却渐渐变了，一想到吃过这顿饭大家就要离开了，四海忍不住红了眼眶。四海不想这么快分别，不停地劝他们多吃一点，纵有万般不舍也逃不过曲终人散。看着自己的灵位，他们不由感慨万千，有过这一段经历也算是不枉此生了。向灵位告别后，这一世终于告一段落，这么多年的感情只能用一个拥抱来表达。在依依不舍中，离别的时刻到了，小鬼们转身离开，在他们几人的注视下慢慢化作点点繁星，消失在这夜空之中。自雄借口要收拾屋子，让将军送四海回家，刚才还热闹非凡的房间现在却显得格外冷清，无法抑制的失落感占据了次雄的内心。其实他并没有那么坚强，看着四海涂鸦的壁画，回忆就像潮水一般一幕一幕涌上心头，泪水一滴滴地落下来。在这一刻，所有的伪装都已卸下，泪流下的人永远最伤心。而此时被附身的徐熙珠身体已经到了极限，他急需吸收七星链，于是他到处寻找猎物。一个女孩引起了他的注意，正当他准备下手时，将军恰好路过看到了这一幕，恶鬼见势不妙，只好放弃猎物仓皇逃走。将军低头一看，
没想到是一只。他赶紧上前查看情况，一碰到他的额头，将军大吃一惊，这是恶鬼的气息。他们回到封存恶鬼的山洞，为了确认清楚恶鬼有没有被封印，必须要先把它放出来。山洞已经布下结界，就算恶鬼出来也绝对跑不掉。将军拔出神剑，打算一试究竟，这一剑下去，魂魄烟消云散。他立刻就明白了，这天色海一脸期待，以为雌雄要求婚了，可没想到等来的却是晴天霹雳，雌雄居然跟他说分手。四海有些懵，说完雌雄就头也不回地走了。他慌忙追出去，拼命拍打着车窗，想让他说清楚，雌雄却不为所动。接下来的一周里，他不仅没有回家，而且完全失联了。四海没有办法，只能向秦玉奶奶求助，可奶奶什么都不肯说。看到四海如此痛苦，一直有些于心不忍，思前想后，他还是来到警局，把真相告诉了四海。原来从山洞回来后，他们经过商议，想要彻底消灭恶鬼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只有雌雄让将军附身，要让神灵附体，必须要六根清净，没有丝毫杂念才行。除此之外，雌雄也担心，如果四海知道真相，他一定不会坐视不理，为了不连累他，只能出此下策。一直把他们的计划和雌雄的位置都告诉了四海，可他们不会想到恶鬼已经听到了一切。四海一刻都不想浪费，立刻驱车前往雌雄那里，两人再次相见，四海什么都不想说，只想紧紧地抱住他。雌雄狠下心来，让四海离开这里，他们谁都没发现恶鬼已经跟了过来。还好山洞已经布了结界，恶鬼根本进不去，只能眼睁睁看着。面对四海的执着，雌雄只能告诉他，这可能是一条不归路，他不能再连累四海了。雌雄根本就不了解女人为了爱能有多勇敢，他勇敢的告白让雌雄为之动容，他一把搂过四海，无论前世今生，他永远都是最勇敢的那个女孩。就在四海准备回去时，突然被拦住了，他一看竟然是徐熙珠。四海本不想理会他，却被他一把按住，看着这张既熟悉又陌生的面容，四海终于意识到徐熙珠被恶鬼附身了，既然被识破了，恶鬼也不再掩饰。眼看四海命在旦夕，徐熙珠的灵魂开始反抗，这是他最真爱的女孩，是他唯一的想保护的人，绝不能让任何人伤害他。他靠着坚强的意志力反抗着恶鬼的控制，可就算他再顽强也无法和恶鬼对抗。为了保护四海不受伤害，趁着还有一丝意识，徐熙珠冲到了马路上，只有死亡才能结束一切。还好四海及时阻止，他们只是受了轻伤。一看到巫师奶奶，四海赶紧告诉他恶鬼就在徐熙珠身上，可奶奶通过查看发现他身上并没有恶鬼。巫师奶奶推测因为徐熙珠受伤不能动，恶鬼抛弃了这个身体，换了一个人附身。就在奶奶正在做准备时，一个不速之客突然到访，他一眼便看了出来，这个人被恶鬼附身了。奶奶立刻拿起武器，可他不是恶鬼的对手。当雌雄他们赶回来时，奶奶已经躺在血泊中。雌雄捡起地上的凶器，想看看有什么线索，警察却在这时赶来了。原来署长去医院看望儿子，却被他一把抓破了脸，紧接着一股黑烟顺着伤口侵入他的体内，成功的占据了身体，恶鬼就这样转移到署长身上了。雌雄作为头号嫌犯被当场逮捕并押上警车，这时他们已经明白这一切都是恶鬼设计好的。将军解开他的手铐，让雌雄先回老家，他随后就到，然后按住安全带，雌雄就这样成功逃走了。署长得知后大发雷霆，立刻发布了通缉令，并提出一旦雌雄拒捕就当场击毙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动用媒体关系在全国曝光此案。雌雄在逃亡途中去给车子加油，正巧被加油站的员工认了出来。雌雄知道自己暴露了，只能赶紧离开，可车子已经开不动了，他只好丢下车子徒步走回老家。就在他又累又饿时，两个大爷正好路过，还以为他是个醉汉。雌雄知道机会难得，便提出想蹭个车，可上车一看，两个大爷好眼熟啊，看到雌雄可怜兮兮的，大爷干脆把他带回家招待他食宿。没想到家里还有个大姐，吃饭的时候雌雄仔细一看，大姐也挺眼熟的。第二天一早，大姐又为他准备了干粮，雌雄非常感动，承诺日后一定会登门道谢。看着他渐渐走远，几个老人家还有点不放心。等雌雄回到老家后，没过多久将军和一只也赶到了，一只要代替奶奶完成将军跟雌雄的附体仪式。在奶奶灵魂的帮助下，雌雄终于和将军成功合体。然而刚获得神力，雌雄就看到四海被恶鬼抓住了。就在他赶来的路上，四海激怒了恶鬼，他要用另一种方式占有四海。当雌雄赶到时，署长已经不省人事，他还不知道恶鬼已经附在四海身上了。雌雄无法容忍他用四海的身体行凶，他亮出神剑，势必要和恶鬼决一死战。恶鬼并不是他的对手，可面对最爱的人，他实在无法下手。人一旦有了软肋，便不再是无懈可击。海天雾用四海的性命作为威胁，让雌雄把剑收起来。雌雄被逼无奈，只好就范。一失去武器，海天雾立刻开始反击。
刺雄明白这样下去不行，看到手上的伤口，他心生一计，于是他向海天雾提出交易，用自己的身体换取色海的自由。恶鬼就这样从色海体内飞出，进入了刺雄的身体，并且把将军挤了出来。当恶鬼一进入身体，他便用符咒封住伤口，他要把恶鬼封在体内，和他同归于尽，可将军根本下不去手。眼看刺雄即将失控，将军陷入两难，将军悲痛万分，只能缓缓举起神剑，他颤抖着手，迟迟刺不下去。刺雄奋力一扑，将恶鬼消灭在体内，这场持续了2000年的孽缘终于烟消云散，将军却伤心不已。这一世他依然没能保护好刺雄，在刺雄的安慰下，将军终于释然，他化作一阵蓝光回到本该属于他的地方。将军走后，刺雄的生命也走到了尽头，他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只为再看色海一眼，随后他的身体渐渐消失，化作点点繁星飘向另一个时空。看着满天繁星，千华公主默默许愿，只要能洗刷风白的冤屈，她愿意献出生命，只求来世还能相爱。泪水滴落在明斗上，神明接受了她的愿望，刺雄的魂魄被传了过来，他们都发现了对方。刺雄默默走到公主身边，这样的隔世重逢让他有种不真实的感觉。刺雄轻抚公主的脸颊，他们终于意识到这一切都是真实的，一个是前世的爱人，一个是爱人的转世。刺雄已经明白是明斗将他带来的，让他在生命的最后时刻请求公主的原谅，因为在这天之后公主就会因他而死。看到刺雄的表情，公主已经明白了。刺雄继续告诉他他们还会重逢相爱，可公主却告诉他，既然能重逢，那是上天听到了他的祈祷，所以他转世的理由是为了和公主相爱。公主紧紧地抱住刺雄，向他做了最后的告别，即使已经知道结局，他依然义无反顾奔向属于他和风白的命运。当色海再次睁开眼，看到眼前的一幕，他彻底崩溃了，不敢相信这个事实。就在这时，刺雄的灵魂回来了，经历过生离死别的两人重新紧紧相拥，这一世他们不会再分别。而色海的同事经过调查，发现了刺雄案件的疑点，署长作为幕后真凶终于被逮捕了。在定下婚期后，刺雄带着色海找到当初救助他的大爷家，想向他们表示感谢，可这里却空无一人。路过的村民看到他们感到非常奇怪，这里断水断电都10年了，哪里还有人住？刺雄瞬间明白了，是三个小鬼回来报恩的。而将军在回到天上后前去向玉帝报道，玉帝查看了他的功德簿，就在他以为能成佛时，却被玉帝发现他竟然假冒成将军神，寄生在车氏家族，压榨车家的劳动力，因此他必须回到车家偿还结下的业报。5年后，刺雄和色海为儿子庆生，请来了他的几个小伙伴，可这几个孩子竟让刺雄有些莫名眼熟。吃过饭看着孩子们在草地上玩耍，刺雄似乎认出了他们，那他的儿子难道是？没错，就是将军。看来他们的缘分将会在这一世延续下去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部剧再见。